好，我们现在开始啊。今天是第三课，这个高并发高性能资源调度之 Kubernetes。大家听我的声音 OK 吗？请其中一个同，至少一个同学回复我一下，我确认声音 OK 吧。声音能够听到 OK 的，请在 QQ 群里面回我一声，好吧？声音 OK 吗？OK，行，那我们继续啊。对，就是说今天是，当然我们也说了，就是说你可以在这个。如果有问题也可以在这里回复帖子，所以我把一些资料，比如说这个公开的，YouTube 视频，回头我们也会讲那个 etcd 的 watch feature 啊，所以这里就是说有参考的相关联的，后期我们也会收到啊。那么今天的计划是这样的啊，那么回到最开始的 slides，那么我们计划是这样，就是我们先 mark 我们一道比较高频的题目叫数据库优化。好吧，然后呢，我们再讲那个如何，其中数据库优化的话，经常是加缓存服务，那么这里面的相关问题，然后我们开始讲是 Kubernetes，主要是讲 Kubernetes 的架构，对，让大家就是说在一定层面上，就是说，怎么说呢？或者就这么说，你听了这个今天这节课 Kubernetes，你应该有一个比较 high level 的了解，而且你面试的话，应该足够你用了。啊，这么说吧，足够你用了。当然，他要问非常细节的。我们不是教 Kubernetes 这些 command 的这种具体怎么操作啊，我们是教那个 Kubernetes 的架构上那个 workflow 的那种设计啊，API 这些原理，对吧？最后呢，我们可能再讲一下那个 Kubernetes 具体的那个 scheduler，它非常，因为这个 scheduler 它是它一个很重要的 component 啊。回头我们说为什么要讲它，对吧？好的，那么我们先从 mock 开始啊。Hello, can you hear me? Okay. So, excuse me. Let's begin. So, let's say today's problem is, I have a database and it's kind of slow. Could you if you have such met such problem, what would you do? Reason why this database is slow. Okay. So, 我再打断一下 what kind of database 不好意思啊，我先打 do 断一下。这道 you have 题，我这道题我先提一下，这道题是那个像 Yelp 比较喜欢考的啊，还有一些别的，反正 Yelp 是特别喜欢考这道题吧，就这么说吧。别的公司也不少，就这么说吧，亚马逊啊，沃尔玛呀。好，我们继续啊，Go ahead。We first should analyze what caused the database slow. And Did you just say can we? what type of database, right? So let's say it's just the let's say it's MySQL. Okay, MySQL. MySQL, yeah. So we first should analyze what operations or what kind of operations call it is slow. So typical operations include query, write, and maybe change schema. So I think we should analyze what kind of operation cause the speed. Slow speed. Operation. Okay. So you are saying a particular query slowing the database down. I mean, so we say this database is slow, and I think we need to check the log, maybe, and to find what kind of operation is slow. Okay. What if it's not just a so you are assuming the database slowness is caused by some single or some operations, right? Okay. Okay, so how did you find that out? Find which operation is slow? So if it's caused by query, and maybe we can check the log to find whether this kind of slow can be solved by rewriting the
Okay. And yeah. Yeah, database does have slow query. You can look up the log. Yeah. But yeah. Say, I mean, what if we didn't find anything in the database slow query log? What could it be? Okay, so if the query is optimized, and then we should check the structure of the tables. Maybe it's caused by because the schema of the table is not designed well. So maybe we can modify the schema, check the schema. 我这里打断一下啊，你这个就马上讲不成 schema 了，是不是有点太步子迈太大了呀？我觉得，我们再整理一下刚才你说了什么啊？我们再回顾一下刚才我们是怎么对话的啊？我问你，我说如果 database 它有个 slow query 的 log， 可以查某一个 single query 比较慢，对不对？是不是？啊，对。但是我跟你说，并没有查到任何 slow query。这个是产线里发生过的，我工作那么多年了，对吧？我也碰到过这种事儿。那你觉得该是可能是怎么回事呢？你猜猜看，假如让你猜的话，那它为什么会慢呢？你想想看为什么呢？你这么一下子就要改 schema 了，这个是不是动作太大了呀？而且你为什么？你根据什么改 schema？ 我也是醉了，对不对？你想想看，动动脑筋看为什么会慢？查一下 query 的数量。看群里面有没有人说，对，有的同学说是 IO 慢也不对，或其实我们上节课也讲过一个 batch 的概念，我不知道你明白我意思吗 ？batch， 还记得这是什么吗？我举个例子啊，就是说，比如说我本来是查一千条记录的话，这查一条记录，这个 query 可能会比较慢，对吧？是吧？我们说一万好了，说大一点，假如说我有一个 query 是要查一万个 record， 它会比较慢，比如它要花。一分钟，比如说比较慢，是吧？这个是你能 detect 到的，对不对？嗯。但是如果我不是这样，我不是发一个请求，查一万个 query， 这是 one query 啊，这是 one query。上节课我们说到 batch 概念，这个相当于是把它 batch 了，对吧？把一千个那个 query 给 batch 了，对不对？是不是？是不是？嗯。这种 query 是比较好查的，它比较慢，对吧？你一查，哦，这个就是个 culprit， 对吧 ？culprit 就是那个罪犯，是吧？我没拼错吧？好吧，啊。如果错了可以改正一下啊，然后我们经常英文叫那个罪犯嘛，罪魁祸首，对吧？那假如说他不是发一个 query， 他是发了一万个 query， 每个 query 查的是对应的是一个 record， 对一个 query 来说，他是不是比较快啊？这一个 query 让他，我说我花，就算他花了一秒好了，就算他花了一秒，你这个能算 slow query 吧？我们算一秒可能有点多吧，我们算他0.3秒好了，好吧？好吧，那这个就不会再 show up in slow query， 这是我在产线里面真实碰到过的啊，啊，就是真的就碰到这种问题啊。所以有的时候你这个慢，它不一定是那个，就是说你某一个 query 慢，它是一种 accumulation， 你知道吗？就是说你突然发了一万个请求，但是它每个不快，对不对？是不是？每个不快，但它加在一起它就慢了，对不对？是不是？啊，这就团结的力量，这里说的有点反话了啊，明白吧？哈哈。好 ，continue， 你大概想明白这个问题了吧？就是说，啊，对对对，就 query 数量多不是影响。它有的时候不一定是某一个 query， 当然如果是某一个 query 造成这个慢的话，那是最好了，对不对？那我今天故意刁难了你一下，对吧？因为这种问题可能多种多样。另外，我觉得你在猜，感觉就是说你不是在跟我讨论，你说哎，可能是这个，你给我的感觉啊，你跟我这个面试的交流，你跟我讲，哎，是不是 A 啊？是不是 B 啊？啊 ，B 不行，那我们 C 啊？那你是让我在做选择题吗？是吧？不是，我希望跟你讨论这个问题呢，是希望我确实有个 situation。一般面试官他心里会有个 situation， 他心里会有一个真实的一个描述。像我这里心里就有个例子啊。那么我是希望能看到你的什么呢？我是希望看到你的 candidate 有一种那种推理的过程，你知道意思吧？我不知道听明白。就是你会跟我讨论 situation， 就像如果你真的跟我一起工作的话。那么你不是说哎这会不会是那个对吧？哎我们改 schema 吧，那我听了晕了对吧？哎怎么现在这么什么都不知道情况下就要改 schema 的对不对？其实很多时候不是你要跟问我 solution 或者跟我说是不是这个 solution 或者是不是这个问题，而是你应该问什么呢？你应该问是什么 behavior， 我们可以查什么 log，
我们可以就是这么意思，就是说我们要就像你是警察去探案的是吧，我们应该多收集的证据对吧，我们可以收集什么方面的证据，我们可以观察什么方面的现象，对不对？这个时候不要急着下结论或者急着抛出 solution， 你知道意思吧？特别是系统设计题，不是让你去 jump into conclusion 的，这是很不对的，你知道吗？你在跟我就我不知道你喜不喜欢看侦探片啊，我非常个人非常喜欢看，就是说你在最开始探案的时候，你往往是在收集证据，对不对？你实际上是在这个阶段，对不对？就是说你在跟我商量，哎，有什么 situation 啊？或者说如果没有这个 situation， 我们是不是应该去 collect 一下？你明白我意思吧？比如说你第一先开始切入点，我觉得很好，你就说我们可以搜一下那个 slow query 的 log 有没有 behave 有没有问题，对不对？好吧？好 ，let's continue。So basically we found that there is no single query that is called slow query. Continue. So this problem is not caused by one slow query. So we need to analyze what caused the bad performance of this database. Also, maybe you want to find out like the pattern. Because, I mean, the problem is it's not slow all the time, right? Yeah. Right? So usually when we talk about the database is slow, it's happened at some like a particular time or during particular pattern, right? Yeah. So that's something we want. Yeah. So if we check the log and find that the database is slow for some specific queries, and the query, if we find that the query is operated several times, which causes this kind of slow, can we assume this? 我觉得你还是没有转过来啊，我再打断一下，你还是在想那个怎么说呢，就是刚才其实我已经提示你了，其实你可以这么说啊，就是说当它 slow 的时候，一般来说什么情况下会 slow， 对不对？这个可能甚至跟 database 没有关系，就是说比如说 QPS 是不是这个时候 QPS 比较大，其实这种是非常常见的，对不对？ QPS 知道吧？对， query per second 对吧，就是说就是说一般来说的话，就是用户 user request 特别多的时候，对不对？是不是？对吧，一般来说是 user request 特别多的时候， query request 对吧。那么对一般来说也是这样，一般你说要在别的情况下它突然变 slow 又没特别 slow 的 query 还真少见啊。对，那么我们就顺这个，就是说对，假如说你问我，其实你应该问我这个时候，就是说我们先要 figure out 对不对，它是什么样的情况下，什么 situationUnder what scenario it will become slow, 对不对？我不认为它可能是一天到晚 slow 的，对不对？是吧？那就出问题了，对吧？那么什么情况突然开始变 slow 呢？就是 user request 的增多的时候，一般来说也是这种请求。像 Yelp 的话，他比较喜欢问什么时候，他除了问 database slow 啊，其实我再说一下啊，就是说Yelp 实际上他最喜欢考的实际上是 what to do when database when website is slow, 对不对？不知道你碰到过这个题吗？ Website slow, 这个时候实际上你也是去跟他商量到，哎，什么时候他 slow 呀，对不对？也是一样的，其实差不多。那最后他最多，其实他那个 website slow 的话，他可能也是这个 QPS 就是高的时候，对吧？一般都是这种情况，对吧？你流量少的时候一般也不会出问题，对吧？除非真的那个，如果你流量少的时候都出问题，那基本上就是 memory leak 了，或者是这个机器挂掉了，基本上是不是啊？就像前段时间 YouTube 淹机了，对吧？他已经 auto memory 了，动都动不了了，那你就算一个请求和十个请求还是一万个请求，对他来说都不行了，对吧？So okay, so we figure out now. So when the QPS is over like a 10,000 QPS, then the database become very slow. Usually during the peak of the day, right? Like during the daytime when the user is busy. Okay. Okay. And next, I think the next thing I will check is that whether there are frequent queries.Similar queries that are asked by several customers. So, okay, so when we look into log, we do find a lot of like similar queries, right? Like, let's say, let me give you an example, okay? So we find that a lot of this kind of query from users where user
ID equal something. Okay, we found such query, repeated like, okay. I mean, the argument is different, like 1, 2, I mean, those are the user ID, okay? Mm-hmm. So we found that like we had a huge number of this kind of query, like in the yeah. What could we do? So if the customer surely wants to have all the things from the user table, and so if this kind of selection appears frequently, I think we can add this result into a cache layer, maybe. Let's say we don't want to go that far because adding a caching layer is a lot of complication, right? Yeah. Mm-hmm. What should you do? Let's say we don't want to add another service because we don't want to spend another machine, okay? Okay. Okay, what could you do? For this kind of problem, I think maybe we can create a materialized view on this. But we are looking at a single table, right? Oh, this is a single table, right? What kind of materialized view do you want? So I think we can, so for materialized view, I think Sorry, for time's sake, I'm ruling out a material view, okay? Don't go there, okay? Okay. Because this is a single table, right? I mean, there's no join. Why do you want to, like, a materialized view, okay? Oh, okay. So if this kind of slow speed is caused by large amount of core of this kind of query. Mm-hmm. Yeah, let's say there are a lot of query like this, right? And no materialized view, no cache, okay? What could you do? Yeah. Just deal with the database. What could you do? At the database side to improve the performance, to resolve the slowness. I mean, can we say in the table, for the table, user ID is the primary key. So you don't need an index, okay? Okay. That's the primary key, so which is already indexed, okay? It's already indexed, okay? Okay. 我再给你两分钟啊，有同学说什么 vertical scale, 你这什么意思加 CPU 啊？这个有点。我也不能说你错啊，这个我只是感觉比较好笑啊，就那你什么东西都加机器嘛算了，那不需要码工了，那你我们是写软件的对吧？你这个什么事情好像我们加 CPU 加内存就行了，那不要不需要写代码了啊，好吧？再给你一分钟啊，想想看啊，这答案我都其实答案就在这儿了，我都不都已经写在这儿了吗？我都就不明白了。这么说吧，这个问题是这样的，有同学说这问题没明白，就这么说吧，我要查一万个用户的信息，对不对？是不是？嗯嗯。那，我现在把它变成一万个请求，一个一个的发，是不是？每次做了一个 select star from user where user ID 等于这个，对不对？比如说这个请求是一到一万。那我就发了一万个 select, 对不对？这样肯定不好嘛，对不对？是不是？So we can accumulate this request. 好。As a batch. 嗯。And do this because I think this kind of slow speed is caused by the IO process or the transmission process.The process itself doesn't have a problem, okay? Okay. Okay, so we can accumulate these similar. Yeah, how do you accumulate? Operations, how do you accumulate?
database, there we can store this query result into. Database into, have the yeah, but what if the next minute, next minute says another different 1,000 request record, asking differently. 比如说这一分钟他问的是一到一万，那下一分钟问的是10,001-20,000，那你这个你的 cache 也没用啊， database 本身就自带 cache 的。另外有同学说要不要用 sharding， 这个 sharding 基本上是针对 NoSQL 的 relational database， 本身有一定自己会带有一定程度的 sharding， 但是对这个题目不是我想问的啊。好了，我说答案吧，好吧，是吧，我说答案吧啊。对，我刚刚已经说了 Redis 这种缓存服务不能用啊，这个你用你们不要什么东西都直接上缓存，这个可以提一下。你在 SQL 里面用过 in 吗？有没有用过 in 这个 query 啊？啊，用过。对啊，这么说吧，你原来的 API， 我们这里的 API， 原来的 API 是比如说是一个 get 请求，对吧？我们说那个 API 层面啊， REST API 啊，就是你 get 比如说 users， 对吧？然后是 user ID， 对不对？本来是这种接口，对不对？是不是？那么比如这样的话，对 API 层面的话，我们先说 API layer 啊，这样的话你可能要发10,000个请求，对吧？每个呢传一个 user ID， 对吧？那这里的话就是说你前端也得修改了，对吧？你这个 get 呢可能是 users， 然后呢可能是要给个 list 了，对吧？对吧，就是可能是个 user list 了，对吧？ user list， 对吧？这个时候你跟的这个东西呢，可能就是说是一个多个的，对吧？啊，就是API 也可以的，就是说它是那个用逗号吧，就是可能这么说吧 ，users， 大概是用逗号分开的吧，大概是一二三，你可以查一下，我有点忘了啊。这是 REST API， 比如说 REST API query array， 它这个有规范的啊。当然我们今天不是讲 REST， 我们主要讲数据库啊 ，REST 或者 set list of parameter， 对吧？这个是有规范的，就是这个其实还是挺基本的。你看啊，这样的，它大概我们直接看答案啊，直接看答案的话，基本上就是用个 query parameter， 然后跟一个逗号吧，反正就是说，我不知道它为什么这里对，差不多，哎啊，对，差不多这样啊，我写一下啊，大概这个意思就是说，这么说吧，它是用问号 ，id 比如等于这个，然后 id 等于这个，你可以这样一直下去，这是一种方法啊，也可以用。他这样写是对吗？反正这个去查一下吧。我记得是逗号，不知道他为什么要这么写啊？因为他这个 key 是相同了，这样的话，应该是逗号隔开的。REST API 吧是个规范啊，就是说也不是说是那个完全那个统一的，就有的时候争议还挺大的。但是这个应该是个比较 common 的 problem， 我一时查不到啊，我一时应该是像他这样说的，就是。应该是用，我记得是应该是用逗号分开的，不知道为什么一时查不到，不好意思啊，我只是这里我只是说一下那个，对，这就是说你这个接口层啊也得跟着改，对吧？因为你原来的那个 REST API 你本来是一个一个发请求，对不对？是吧？我们上次也说过 batch 的问题的，对吧？就是说你不要，对吧？你不要就是说，我觉得这个如果要我定义的话，我肯定是说是 users， 然后比如说是 user list 一定要加一个的话，等等，它这里是用问号吗？或者是问号，对，然后问号，比如说问号 user list， 比如说这样一个一个分开这样下去，好吧，这是接口层，我们就不说了啊。对，感兴趣同学可以再去查一下啊。我写的话，应该是这样写的，对吧？就是说把这个参数呢这样传，这样的话，假如说你有10,000个的话，比如说我们这是分开的，假如10,000个，我可以从一个，对。另外我提一下啊，这里可能跟 REST 有关，也有用 POST 来代替 GET 的。在这种情况下是可以去做的啊，因为我们这里说一般不允许 post 的话，可以把这个 IDs 啊，把它放到那个 body 里面去做，在这种情况下是允许的啊，有这么做的啊，有一些你如果去看一些比较知名的一些框架，他们一些 API， 他们有的时候在这种情况下，他们是把它放到 post 的 body 里面的去传参的，好吧？这里顺便提了一下 REST API 的事儿啊，其实还是对大家很有用的啊，对。啊，那么这样说到，就是说你传一个 query 一个 API call， 实际上你可以传一万个 ID， 对不对？一万个 IDs， 对不对？是不是？那么在你到了你 database， 你该怎么做？对你 database 也是一个 query， 只不过是变成 in 了，对不对？是不是 ？in 的话，你把这几个参数传进去，它不就一下子它实际上只要 query 一次就可以了，对不对？
它不需要 query 一万次，对不对？嗯，这样就快了，对不对？是吧？其实这其实我今天只是想考那么这么说吧，我就我其实这道题本身能走很多方向啊。等会我们 PPT 上也会讲啊，就是其实我今天只是想考一个小的知识点，就是说硬这个知识点啊。显然这位同学没达到啊，就是我的意思，其实就是说这道题吧，千变万化的，不是说我今天只是想考你一个小小的知识点，就是硬啊，是不是啊？对吧？就我就反复在跟你讲这个，哎，有的时候系统设计确实这样，面试官心里有一套答案吧，就有一个小的知识点要考你。其实有的时候我经常跟同学说啊，你其实就是你讲一万句话，你只要一个词儿点到他的 keyword， 比如就这个 in 啊，我就认为你过了。但是如果你给我扯半个小时都扯不到这个 in 上，可能你就过不了。就有的时候其实就是说话不在于多，我经常面试简历辅导的时候我也跟学生在讲，话不在于多，关键你讲到关键词儿，对不对？是不是？你个人什么感受吧？还挺锻炼的吧？啊，是吧？啊，对，这是个小的知识点，你是不是我讲到硬了吗？你觉得？哎呀，就是个硬这个答案，对吧？哎，我也知道的是吧？你应该也知道的吧？是不是？群里没有一个人，群里没有一个人讲到这个点的啊。有的人说加 index 什么东西的，有的人说什么，哎，反正没有一个人讲到这个点的啊。反正就是，我只是考了个小小的知识点啊，所以大家。这个还是有很多需要提高的地方，我觉得就是说啊，其实这个已经很明显了，其实我这个提示已经提示到几点了，我基本上我感觉已经是吧，我已经跟你讲 batch 了，那么你就是把一万个参数全部传进去了，对不对？是吧？你还在想缓存的事是吧？啊，你我其实想问问你的感受，你是什么感觉呢？因为都是我在讲话，我在结束之前我想问问你的感受呢。啊，就是感觉没有 get 到问题的点。你觉得为什么你没有 get 到问题点呢？就是没想到这个 in 这个 keyword 吗？你其实知道的，对不对？对对对，我没想到是要考 query， 就是 SQL 语句。那我们考 database 嘛，有的时候可能就是考，因为这个问题，当然我就说我们凭别的面试官考这个问题，他不一定会具体到我这样啊，但也有我这样的啊。但就是说，但是我刚才已经给你细化到这个点了。SQL query 最长多少字啊？这可能去查一下吧。对 ，SQL query， 对，就是 maximum， 这样的，就是说，如果一万，比如说太长的话，你可以把它变成两个 query 嘛，你可以 cut it， 你可以 batch 一下嘛。就是说，我这里对也上次跟大家讲过，我们在讲那个课上，上次讲那个爬虫的时候啊，就是说你这个 batch 的时候啊，你要加一点 throttling。对，这个同学提的很好啊 ，throttling 什么意思？就是说。可能你这个 batch size 是有个 limit， 对吧？你不能说你给我一万个，也许一万个会爆，对不对？那你可以把一万个分成一千个一组，对吧？一千乘十，对不对？你查十次，对不对？是不是？然后 merge 一下，是不是？明白吧？啊，看有同学在问 max length， 这个应该足够的啊，我觉得他这个是65000，那么不对，这个是 package size 啊，可能这个是2100，可能这位同学提的对。如果我们抄的话，这个得去试一下啊。In class， 对，这个同学说的对，可能一万个的话，我举的例子一万个可能会爆，会爆的话该怎么办呀？这个同学说的很好，我觉得这点提的很好，我还没想到啊。就是说，其实你如果记得我们那个爬虫那节课讲爬虫那个事儿的话，就是我们当时说那个爬虫它如果它发那个请求一万个的话，可能会爆，对吧？就是说，因为它内存这个这起一万个 thread， 它可能吃不消，对吧？它就爆掉了。那么我们其实可以把，如果你是一万个的请求的话，你可以比如说先发一千个，再发一千个，再发一千个，最后 aggregate 一下，对吧？但也这样至少也比一个一个来得快嘛，对不对？是吧？啊，这个就可能更细了，问的更细了，对，好吧？那今天现在这我们继续说，好吧？好，拜拜啊。好，我们继续说呀。这道题呢，其实上来的话，第一个原则就是 profile first, optimize last， 什么意思呢？你先别跟我讲你的 solution 说要怎么 optimize， 就像刚刚的同学说的，哎，我们改 schema 吧，不是这样的。你如果连问题出在哪儿都不知道，你就跟我讲 solution， 那是不是有点开玩笑的感觉啊？对不对？是不是？可能有的同学对这个 profile 什么意思不知道，什么叫 profile 呀？ profile， 我们经常叫的 profiling 作为动词啊，叫加个 ing 啊， profiling， 我刚刚也说了，对，就是说其实在那个Yelp 的话，它有的时候考你什么时候这个website slow，website slow， 什么时候 website slow 啊 ？website slow 其实一样的，也是 profiling。什么叫 profiling 啊？就是说，
你一个请求过来以后，你中间有好几个步骤嘛，对吧？比如说step 一，对不对？step 二，对吧？比如说 step 三，对不对？啊，就是这样下去。那么 profiling 的意思就是说我去 profile 这个过程，那么就是说比如说我要查是哪段比较慢，就每一段比如说花了多少时间，比如就每一步吧，每一步花了多少时间，对吧？你一个请求是这样过来的，对吧？对，每一步花了多少时间，那具体是哪一段慢哪一段慢，基本上一般你去面 Yelp 的话，他基本上这道题从 website slow 啊，他就跟你讲，哎， database 操作慢，就变回我们的数据库慢了。什么意思呢？他我再说一遍啊，就是说这道题他可能会考那个 website slow 怎么办。那么实际上你就跟面试官说你 profile， 对吧？你 profile 什么意思？就是说你这请求，比如说这个请求到了网关，对吧？到了网关到了某一个服务 service A， 对吧？ service A， 对吧？然后再到 service B， 比如说，对吧？然后呢再到 database， 再到 database， 比如说到 DB， 对吧？ DB。你就是说你 profile 的目的是干嘛的呢？就是说到底哪一步慢，对不对？是这步慢吗？还是这步慢？还是这步慢？还是这步慢？对不对？到底慢在哪里？那么这只有知道它慢在哪里，你才要优化哪里，对不对？你要找到它的瓶颈在哪里， bottleneck 在哪，对吧？所以 profile 希望大家回去记住啊，这是个关键词儿。在面试的时候，刚刚我们经常说了，有的时候说一个词胜过你说千言万语，对吧？那么Profile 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词，一般叫 profiling 吧， profiling 啊，这个词要会啊。就是说如果这节课最重要的这道题最重要的词是什么，那么最重要的词就是这个 profiling， 希望大家记住啊。如果这节课以后你还不知道什么是 profiling， 你面试的时候还不会去说 profiling， 你不要说你上过我这节课啊，你甚至不要说你是我的学生啊，太打脸了啊。你一定要记住什么是 profiling 啊， profiling 这是一个面试的关键词啊。好，Profiling 这道题它一般来说它就跟你说，哎， database slow， 那么就演化成 database 慢了。好，那么 database 慢了我们该怎么办呢？啊， profiling 这里它实际上如果对 database 做 profiling， 实际上你就要去查哪个 query 比较慢，对不对？那刚刚这个同学也说了，我们可以查 query log， 对吧？另外这里也说，就是说你 profiling 的时候呢，最好不要去查重复的 query， 就是说你要去查这个 你要查某个 query 的话，你最好用个新的 result set， 对吧？就是说你避免 cache， 对吧？如果你被 cache 了，你这个 profiling 就不太那个有用了，对吧？不太有用，对吧？好吧。那么 database 有个自带的 slow query log， 这个今天这个同学说了， database 有个自带的 slow query log。 slow query log 的话，它会把一些比较慢的 query， 你自己可以定阀值啊，它可以打出来，对吧？它会给你再记录下来哪些 query 比较慢，好吧？啊，这是一个方法啊，这个同学今天也提到了。另外一个方法呢，就是 explain， 这也是个关键词啊，就是跑 explain， 对吧？ explain 什么意思呢？他给你解释某一个 query， 到底为什么慢啊？就是他也不叫慢吧，就是说他就是说 analyze 每一个 query。 我等举个例子啊，就是说他甚至会告诉你呢，你可以做哪些 improvement。 就像这同学说的，我们可以加索引，对吧？ index， 对吧？好，我们看一眼啊，比如这是个例子啊，我们只是给大家一个例子，这是个那个 EMR 的那个图，对吧？啊，然后呢，这个是个它就会把这个 query plan， 它会产生个 query plan， 啊，每一步它会给你解释啊，这里是用了 where， 这里用了 index 什么的，它甚至会跟你讲这里没有 hit 到 index， 假如你没有 hit 到 index， 它会跟你讲啊，这是它相应的 schema 啊，这个我们只是举个例子啊。好，我们看一下，这里是比如说 users table 和 accounts table， 如果这个 explain 呢就加在这个 select 前面就可以了啊。就是 MySQL 自带的，每个 database 呢它有相应的，你可以看一下啊，就是 MySQL 的。那么你就敲一个 explain， 在你原来的 query 上面加一个 explain， 它就会给你显示，对吧？比如说这里用了 where， 对吧？对吧？ join buffer 用了 join 的 buffer， 对吧？那么它会给你一个个的演示的，甚至会告诉你，应该是会告诉你每一个时间它多少时间都会告诉你啊，就是这一个步骤，不是这一个 query 啊，是这一个步骤花了多少时间啊，它应该会告诉你啊，好吧？那么这里的时候我们有哪些选择呢？我还是强调一点，就是你必须得知道 problem 你才能 optimize 啊。这道题如果考你的话，不是让你给我乱丢 solution 啊，因为 solution 我这里也列了，对吧？但是这个问题实际上你是要跟面试官探讨到底是出现了什么问题，对吧？而不是直接跟我讲 solution 啊。那么 solution 这里举了啊，就是说你可以把 query 重新写一下，对吧？你可以加 index， 对不对？你可以改 schema， 对不对？
另外就是我们说的要加一层缓存服务，这个我们等会再说啊。啊，比如说啊，举个例子啊，就是说你如果不需要，就是说你不要上来就 select star， 对吧？就是假如说，就像我们刚刚说的那个 user， 有问题吗？profiling 要提前写代码打 log， profiling 的话有一些现成的软件吧，就是说，这个有各种各样的方法吧，不一定是从 log 里面的，就是 log 你还去读 log 去，但那你要自己手动打 log 也是一种方法啊。但是 database 它有自带的 profiling 的软件的啊，你不需要自己写代码去做这个事儿啊，你自己网上查也有很多 profiler 啊，就是这个如果涉及到 profiling 的话，最好不要傻乎乎的自己去写代码啊，我觉得啊，各种各样的软件都有啊，它还带 UI 的啊，这个 UI 做的也很好啊，啊，不要自己去写代码了，这种不要自己去造轮子啊，这种事儿啊。有人说 distributed tracing， 这个是有点类似于 distributed tracing， 就更上一层了吧，就是说啊，这个就更加那个了啊。IntelliJ 是有自带的，对，是有自带的，对，都有很多软件都有啦，好吧，好的，这个不是一个什么特别特别牛逼的功能啊，很多软件都有，很挺基本的啊。我记得 PGI 的命自己也带了，就是那个 PostgreSQL 吧。anyway。好，就是说你只选你要的，这样它可以就是返回的量可以少一点，对吧？然后可能就是说你这个index 啊要用对，对吧？这里的话就是说，就是说你那个刚刚我们说的 explain 呢、啊，就也叫 execution plan 啊，也叫 execution plan 啊，就是说如果你的那个 query，或者那个 explain 或者是那个 execution plan 啊，它会告诉你说哪个地方没有用 index。甚至会告诉你哪些 index， 有的 index 没有被 hit 到，就你可能自己写了 index， 但是你是想这个 index 被 hit 到，但是它实际上没有被 hit 到，是吧？它也会告诉你啊，所以这个 explain 还是很有用的啊。you see， 就这里还有个问题，就上节课我们说的，就是如果你 index 用的太多了啊，也会造成问题。当我们说的这个写啊就会慢了，对吧？而且它会占很大的内存，对不对？说 index 也不是不要乱加，你加一堆 index 也不太好，对吧？啊，这个都有个度的啊，不是说我什么事情我都去加 index， 对吧？你 index 加多了也会爆，对吧？另外就是这里有一个上次讲过的知识点，就是 composite index， 对吧？就是说你可以 cover more than one column， 就是多个 column 同时 index， 对吧？啊，但是多个 column index 是指它们组合在一起作为 index 啊，比如说 A、B、C， 但不是说。你就不能 query 其中一个了啊，你就不能，如果就是说如果你的 select where 是这 ABC 三个同时的，就 ABC 三个同时的，那你这个 composite index 就有效了。但是如果你是说我对 ABC 加了个 composite index， 但是我 query A 的话，那你这个 composite index 实际上是没有用的啊，必须这三个同时被索引，被同时被where 被那个query，而不是其中一个或者两个是没有用的，好吧？必须得三个同时被 match 的，好吧？好，我们这里举个例子啊，这个是最明显的一个例子啊，就是说我们这里本来这个 query 这么写的，这有个最大的毛病，就是说我每次都怎么说呢？我每次都会去算一下这个，对不对？那如果我把这个移到右边的话，这个就变成个常量了，对不对？所以这个这样写的话，这个 performance 就提高了，对不对？大家也可以注意一下啊。其实，在写代码的时候，有的时候也有这个问题啊。写代码的时候实际上也有这个问题，对吧？就是你这个里在算的时候，你每次调一个 function， 比如说这是个 function 啊，或者什么的，对吧？啊，好，那么再举一个比较复杂的例子啊，就是说啊，我们再举一个比较复杂的例子，这个 query 吧，如果你看到，基本上不应该看到有人这么写啊，如果看到有人这么写的话，这个人可能要被 fire 了啊。呵呵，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大家看这个大概这个意思啊，就是我们先看一下啊，这个我们这个 database 大概长这样，就是它有 apple 啊，它有 variety， 对吧？它有那个 price， 它大概是想找那个呢，它最后是想找每一个那个我看啊，就是说每一个那个type 里面，就是那个 apple 啊，这里面最低的那个 price 和它相应的 variety， 大概这个是正解，对吧？大家也看到了，对吧？最后结果应该是差不多这样，然后再加上它的 variety， 对吧？它每一个 type 它有它的 price， 再加它的 variety， 对吧？ variety， 好吧，这是我们最后要的，对吧？这是我们最后要的。那么
我们先看正解吧，我觉得先看正解吧。这个正解其实很好写啊，就是说首先呢，我们用 group 的方式，我们先把它 group by type， 什么意思呀？就是说如我们把那个 apple， 我们做一个 query 啊，把 apple group by type， group by type， 把 orange group by type， 把 pear group by type， 把 cherry group by type。 在 group by type 的时候，我们可以看每一个 type 里面找它的 minimum， 对吧？这个 type 里面找它的 minimum， 对吧？这样得到的就是这个、啊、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是 select type minimum price as minimum， 大家看一下，这实际上是把它生成了一个新的那个 sub query， 等我们会说啊， as 就把这个 select 的结果呢作为 min price， 这个是 select from fruits， 对吧？就那个总的 table group by type 啊。所以在这里的话，我们这里看啊，它这里实际上是把这个 select， 这个 from， 这个是个 sub query， 对吧？这个 sub query， 这个 sub query 出来以后就大概是这么一个表格，对吧？然后我们用这个 sub query 的结果去 inner join， 上节课讲了 inner join 了，对吧？还记得吧？去 inner join 这个总的表，对不对？然后把它，其实我们要的是什么呀？我们 inner join 这个 type match 和 price match， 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要的实际上是它的 variety。因为我们还缺一个 variety， 对吧？是不是？啊，这大概是这么个结果。那么这个 query 呢，比较毛病了，什么意思呢？它这个大概就是说我每次去这样的啊。首先我们有个大表叫 fruits， 对吧？大家还记得吗？我们一个大表叫 fruits， 它这个操作呢，它首先是每次去扫一遍 fruits， 把这个 fruits 的那个根据 fruits 的 type 呢，去把它整个扫一遍，对某一个 type 把这个 price 给找出来，对不对？那么这里有什么问题呢？假如说我们的 type 有四个 type， 对吧？我们这里有四个 type， 它就把这个 fruits 的表扫了四遍，对不对？它相当于是把它扫了四遍啊，扫了四遍，对不对？我们这里扫了几遍呀？大家看这里的话，我们做这个 select group， 这里我们把这个表扫了几遍呀？我们扫了一遍，对不对？扫了一遍啊，扫了一遍。然后我们做 join 以后呢，其实也是相当于扫了一遍。这样的话我们总共扫了两遍，对不对？他扫了四遍。那我们再夸张一点，假如说我们的 type 是十的话，那么他要扫几遍啊？他要扫十遍。如果他是一百个 type 的话，他要扫一百遍，把所有的表啊，不是，就把这个表扫，就这个表，大家可以想想，这个表可能很大很大啊，这个表很大很大啊，他要把整个表给扫一遍。但这里的话他只要两遍就可以了，对吧？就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反正你不要去写这种啊，这种的话基本上不对了。有人说 inner query 不知道什么意思，什么叫 inner query？ 你叫它 inner， 你说这个叫 inner query 是吧？对，也可以这么叫吧。啊，名词这种事儿，不细究了，好吧？啊，好，我们接下来讲啊，刚才同学说了缓存服务、缓存服务，对吧？啊，我们讲一下，就是说，我们一般来说，那个我们为了优化 database 呢，我们会在上面加一层缓存。缓存是为了解决什么问题啊？是为了解决 repeated query。我再强调一遍啊，是 repeated query。 什么叫 repeated query 啊？必须是你的 select 的那里面的参数是一模一样的，你才能 leverage the cache 啊，必须得是一模一样的啊， repeated query 啊。你如果你的参数是一，比如刚刚我们说的 select user from， 对吧？就刚刚我们说的，比如说你是一二，那么你下次又是一二的话，它能有用，对不对？但是如果你下次过来是100，那就不对了，对吧？那你这 query 是用不了的，对吧？啊，好，我们再讲的进一步呢，我们今天想讲一个更难的问题，叫 blob data， 叫 binary large object。 这里面呢，这个课呢，你也可以回去看一下这里我录的视频啊，当然我今天讲的东西可能角度不太一样啊，啊，大家看一下，就是说这个我这里面视频里面讲过的，我可能不会再讲的比较细啊，就是说我默认你去看过这个视频了啊，我默认你去看一下这个视频啊，所以这个视频里面讲到的东西我不会再强调一遍了啊。那么我们要解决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说如果我们查的是 blob data， binary large object， 你要知道什么叫 blob 啊。那么这个 blob 那个我们 blob 这个数据呢，跟那个我们传统的那个 database 的数据有什么区别呢？它比较大，对吧？那么我们先讲一下这个传统的 database 它怎么做缓存啊，先提一下，因为有同学不知道啊，因为有同学老说那 cache service。 一般来说呢，这种
这种优化问题呢，是它因为它是 read heavy, write rare, 对吧？它写的请求比较少，那么所以我们要加一层缓存服务，对吧？啊，是这种情况。那么我们讲一下我们传统的那个缓存服务的那个一般的做法啊。对，有同学说那个图片啊 file 之类的，其实这个的话还不一定完全对，这个是 一种例子吧。也有一种比较大的那种，就是说你的 value 啊里面是一个，比如说吧，是个 user list, 比如就刚我们说的，比如说你的 key, 比如说你的 key 是算某一个 key 吧，比如说是 group ID, 举个例子啊，比如说是 group ID, 比如说你的 key 啊 key 是 group ID, 对吧 group ID, 你的 value 呢比如说是 user list IDs, 对吧，而且这个可能这个量级甚至在上千以上，这种也是，为什么我要这么提呢？就是说有可能我这样的我的 value 啊，有可能我需要加一个 user list user ID, 或者我减一个 user ID, 我做这种操作，有可能我要做这种操作，这种操作的话就是它实际上是有个 delta, 大家有没有发现，就是说啊，我们等会再说啊。好，我们先说一下我们传统的那个系统设计啊，就是那个缓存，对吧？好，一个请就是说这么说吧，你一个读的请求过来以后，你想从那个缓存里面读，对不对？但是你 cache miss 了，没有的话，你就到 database 里面去读，对吧？然后你在 database 再返回给用户的时候呢，你把这个数值呢再放到缓存里面去。对吧？那么如果你是写操作，如果你是更新的话，你直接 bypass 这个 cache 到这个 database, 然后呢在回来的路上呢把 cache invalidate 啊。为什么是 invalidate 而不是直接把它更新呢？是因为有可能假如说你发了两个请求过来，假如你同时发两个写更新，你同时发两个写的更新，对吧？一个是把它改成 v1,一个改成 V2, 他们两个几乎是同时的。虽然他们写进可能到 database 里面的时候他先写 V1, 再写 V2, 那么 database 里面放的答案可能就是 V2 了，对吧？因为 V2 后来，对不对？但是他在回去的路上呢，可能他先写 V2, 这是有可能的，后写 V1, 是不是？那这就造成 V1, 你在缓存里面看到的是 V1,在 database 里面看到是 V2, 这就乱了，对吧？好，我们继续说啊。那么这里还其实即使这样操作，即使是这种缓存的那个操作呢，它也还是有并发问题啊。什么并发问题？就是说你一个读请求过来以后，你比如说 cache miss, 你这里去读 database, 我举个例子啊，它 database 里面这个时候存的值是 V1 啊，这个时候有一个写请求过来以后呢，这个时候呢你这个读请求呢已经读到这个 V1 了，对吧？这个时候有个写请求过来以后呢，把成 V2, 改成 V2 了。这个时候这个写请求呢，它先去把那个 cache 给改了，把它 invalidate, 这个写请求去把它 invalidate 掉了。然后这个读的请求再去把它更新成 V1, 看到没有？这个是有可能发生的啊。这个时候也就 database 里面是 V2, 缓存里面还是 V1, 所以这个架构即使是这种 solution 吧，还是不可避免可能会发生这种问题啊。当然这个问题发生的概率非常低啊，我再说一遍，这个问题发生的概率非常低啊，所以在大部分情况下是不会有出现这个问题的。所以我们说还要跟缓存设计上设置一个 TTL time to live, 对吧？就有效期多少，对吧？有效期多少。所以我们说我们的那个缓存里面一般要定义你这个有效期有多少，对吧？所以呢我们经常说这个 Redis 和 Memcached 是我们用的一些缓存服务，对吧？就是对，这个就是说你这种服务呢，就是说你自己要维护这个database 和这个缓存的操作，对吧？这里我就快一点讲了，这个因为时间关系我今天就跳了一下这些了啊。就是说还有一种 pattern 呢叫 read write through pattern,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又把这个缓存本身跟数据库呢还做在一起了。就是说对用户来说呢，就是说用户并不知道他到底用没有缓存，用户也不知道他到底用什么 database 或者有没有 database, 用户是不知道的。这对应用层来说的话，它就是一个接口，对吧？就是说你自己把这个东西呢全部打包自己封装好了，对吧？这个我就跳了，感兴趣的同学再看一下啊。
然后的话像 Redis 的话，比如说有 get 接口，对吧？你看这是 get 一个 key， 对吧？ set 某一个 key， 对吧？大家看啊， set 某一个 key， get 某一个 key。 那么这里就是 mget， 就是我们刚刚说的 batch， 对吧？今天我们上课考的这个 batch， 就是说你可以传多个 key， 对吧？你可以多个 key， 对吧？啊，然后呢，这里是这样的，对吧？你就 key 一 key 二，对吧？你可以传多个 key， 对吧？然后你可以 batch set， 对吧？你可以多个 key 同时做 set， 对吧？啊，所以 batch 也是很重要的概念啊。啊，这里还有个原子操作，对吧？就是 get set， 相当于是那个 increment 的那个 get， 好吧？我们再回到这里，我们讲这个 blob data， blob data 啊。好，我们讲一下 blob data 这个问题啊。刚刚我们说了，就是 blob data 吧，就是说跟那个传统的database 有什么区别？如果你还是用这个套路，就是用这个套路来做的话，就是我们这里的套路啊，就是你把这里 invalidate 对吧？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这个 invalidate cache 对吧？那这个就会带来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说你这个 blob 呀。你这个 blob 这个数据是很大的，对不对？那你就这样把它给删掉了，是不是量太大了呀？就是说这个比较痛苦，对不对？比较痛苦，比较痛苦。其实 blob 数据吧，这个是一个比较经典的一个，包括在工作中会碰到的问题。我这里接下来讲的 solution 呢，其实你可以叫它，你可以理解为 solution， 也可以理解为常规的 common mistake。也叫 common mistake， 好吧，就是说很多人其实 blob data 它这个处理的话，它实际上是处理是有问题的，看有没有问题啊。好，那我继续说啊。那么 solution A 啊，比如说我们说啊，就是说你这个你一个请求过来更新这个 blob data， 把 database 里面的 blob data， 大家对 blob data 应该理解吧？就是这个 blob 这个就是说这个 value 啊，就是你是 K1 和 V1 对吧？ K1 和 V1。我们传统说的那种 V1 是比较小的数据，对吧？比较一个 string 啊，一个 integer 啊，或者什么的，对吧？但是 blob data 是指这个 value， 实际上是不好意思啊，是个非常大的一个数据，非常大的一个数据啊。就是说不能轻易删掉的，对吧？你删掉的话，那受不了啊，对吧？是吧？或者就这个数据非常大，你不是经常敢动它的啊。我们说一下，如果你要更新一个 blob data 的话，你首先你要通知这个缓存服务呢，你要更新，你 push notification 对吧？那么我们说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能要讨论的是，那你通知他更新，你通知他什么呢？对不对？刚刚我们也说了对吧？就是刚刚我这里讲了，就是有可能你是这样的数据对吧？比如说你一个 user list 里面有1000个数据，这个时候你要加一个 user ID 或者减去一个 user ID， 那你通知这个 delta 这个 def 可不可以呢？可以吗？就是说你这个数据，比如说你这个 blob data 里面有1000个 user ID， 那你说我要增加一个 user ID 或者减少一个 user ID， 你跟他讲我要通知这个 delta， 其实这个 blob 数据啊，就是说我跟大家说一下啊，就是说你可能理解成 database 啊， database 你可以理解成那个 MySQL 什么的，但是实际上在我们运用的话，比如说我们接下来讲的 etcd 啊， etcd，比如 zookeeper，zookeeper，ck 啊 ，zookeeper， 它有可能它这个它大家知道吗？这些就是 key value store， 包括 redis 对吧 ？redis， 它是 key value store， 对吧 ？zookeeper， 它有可能在它那个 value 里面存的就是这么一个 blob 很大的一个数据，对吧？那么这个问题就来了，如果我通知这个 def 的话，会有没有问题？对吧？这个 def 有个问题，就是说如果你错过了一个通知的话，那你接下来的话，就如果你少了一个 def， 那你接下来整个这个 blob 数据就会出问题，对不对？就不对了，对吧？所以呢，你要么可以传整个 blob 数据啊，或者呢就是说你可以跟他讲说，你就是说你可以把整个 blob 数据作为一个 notification push 给他，或者呢你只是通知他一下，哎，你应该来 pull 了。就这个通知的量是很轻的，很轻的啊。这个就不是说一种呢，就是说你通知的时候就把整个 blob 数据给传给他。那么我说了，就是说这个 delta 或者 def 是不行的啊，因为一旦如果你错过了一个 def 的话，那你接下来全部就乱套了，对吧？好，我们再说一下啊，那 solution B， 那么
solution B 的是有是经常这么做的，就是说你那个 periodically pull 这个 blob， 就你不定时的，比如说你每五分钟去 pull 一下，每五分钟 pull 一下。那这里带来的问题就是说，在这五分钟的时候，你可能会有延时，对不对？有延时，对不对？就这五分钟，你可能会被延时了，就是说。那么还有 solution C 啊 ，solution C 的话就是说，你通知他这个陷阱，这个有点像 A 啊，这个有点像 A 啊。通知这个陷阱，那么你直到他，你可能就跟他讲你要 pull 了，他等他 pull 完，他更新完以后，他会给你一个 acknowledgement， change complete。但是这个问题就是还是有些 race condition 啊，就是说有可能他去 pull 的时候呢，他这个数据又更新了，那么他以为他 change complete 了，就是说。他这个 acknowledge change complete 呢，可能正好这个并发的又来了个 change， 对吧？就又来了个 change。那这个时候的话，他以为，因为你已经通知过他了嘛，他去 pull， 他以为这个已经把它更新到最新的时候了。但实际上，因为他有两个更新嘛，发过去了以后，我不知道明白吧？反正就是说这个东西呢，还是有些 race condition 的问题的啊，对吧？就即使说，就说我们在 A solution A 的基础上，我们再加了个 acknowledgement， 对吧？就是说，哎，你去更新一下，那么更新一下，我们不是担心它会 miss 掉吗？是不是会被 miss 掉呀？对不对 ？miss 掉。那么如果你担心它 miss 掉呢，你可以让它 acknowledge， 对吧 ？acknowledge。如果它没有 acknowledge 的话，你再去发一个更新，对不对？但这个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你传的是 data 的话，你传 data 还是有问题的。你传 data 的话，比如说你减掉一个什么东西，减一，比如说是减一吧。那你如果发了 n 次的话，如果你多发一次的话，变成减二了，对吧？你本来是想减一的，对不对？那这样的话，你不小心多发了一次，变成减二了，对吧？所以你最终还是最好是有个全量在做参考，就是说你不管你怎么弄吧，就是说你有可能，如果你传的只是个 diff 的话，很有可能会出错啊，很有可能会出错。那么怎么办呢？看有没有问题啊？为什么 pull 不会有 miss notification？pull 也会 miss notification 啊，这里有同学说，solution B 是吧？pull 的话，但是你 miss 了一次，你还有下次啊，就是说，它是不断的在 pull 嘛，这种情况下它是不断在 pull 对吧？比如说你每五分钟 pull 一次，对不对？那假如说你 pull 的话，你假如说你正好这个 pull 会被 miss 掉了，那你过五分钟还有一次啊，对不对？就是说你这次万一出什么问题了，你还有下一次啊。反正你下次补上就行了嘛，对不对？是不是？就是我有一个亡羊补牢的机会嘛，就是说，好吧。所以说，我们说最完美的啊，就是说我这里再提一下啊，其实，在现实，我们答题归答题啊，就是说啊，我们在现实的那个工作中哈、啊，可能不需要，可能做到 C 就够了啊。一般做到 C 可能就够了，就是说你可能，因为答题的话，你可能要考虑很多 situation， 对不对？但是在现实工作中，这种犯错的概率有多大呀？出错的概率有多大呀？非常低，对不对？所以这个东西就足够了。就是说，这个 solution 的 A 加 B 是非常复杂的。就是说，往往在现实的工作中呢，你不一定非要，就是说这个 solution 呢，可能是理论上是最 robust 的、最完美的、最 robust 的。但是你在你的现实生活中不一定非要那个，我们只是面试的时候可能会那个。acknowledge 对版本号码，这个我们是可以啊，这个就 刚我们接下来说的啊，对，这里我也说了啊，就是说你可以加 checksum， 就我本来想说的啊，就是说这个同学提的很好啊，就是说你在对比的时候啊，就是说你在 push notification 的时候啊，你可以带他的那个 checksum， 对 checksum， 对吧？就是说用 checksum 或 digest， 就是你比较一下你这个 checksum 或者这个同学就是 timestamp 或者是版本，对吧？以后的是版本，就是这个同学，就是我们每次更新，我们算它增加一次版本嘛。database 里面存一个atomic 的那个 sequence， 或者是ID， 对吧？或者是 last timestamp， timestamp 可能还不够，因为你如果是并发的话，可能你还不太能够确定啊。反正就是说，你或者是就是说，我们上节课也说了啊，对吧？就是说把整个 blob 的数据算一下它的 checksum， 对吧？也这个是比较好的一个做法，对吧？然后来比较一下，对吧？比较一下。那么不排除这里说了，不排除你这个 blob 的数据呢有可能会 corrupt，
会 corrupt， 对不对？就是说你可能没有，你可能你 database 这边没有任何更新，对吧？没有任何更新，但是你这边的 blob 数据有可能会被 corrupt 啊，这个确实概率很低，对吧？但是还是有可能会有，对不对？所以说我们把这两个结合起来呢，就是说，对不对？就结合起来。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怎么说呢，就是说面试的时候你可以讨论各个 trade off， 我只是把各个 solution 给你提一下。这个你真的去面试的话，你也看面试的走向啊，看面试的走向，好吧？我们看一下这个大概怎么做的啊，就是说我们可以就是专门的那个 thread 呢来做 push and pull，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 pull from database， 对吧？然后这里的话你完全可以用那个 checksum 去做比较，对不对？然后呢，比如说你一段时间以后你那个要再去 pull 一次，对吧？那么这里怎么实现呢？你可以参考林肯的系统设计题，怎么实现一个那个scheduled execute service， 相当于是 timer， 这个它是可以 schedule 做一个操作，多角就是说多少时间以后做一个操作，对吧？做一个操作啊，这里我就不细讲了，这个是 Java 里面的有一个那么个 execute service， 感兴趣的可以去看一下啊。啊，这里你可以 schedule， 比如说一个 delay， 就多久以后呢去执行某一个 command， 对吧？啊，这个我就不细讲了啊。然后呢，这个时候呢，如果来了个请求，对吧？跟你说，哎，我就来了一个 push， 说你得更新了，那么你就需要 cancel 接下来的操作，然后呢，你可能这里 pull 的时候，那你 schedule 下一个 schedule 的地方呢，可能就要往后了，对吧？那么，如这个是不是 good enough 呢？就如果这个同时来了一个请求呢，这个时候你有可能会 ignore， 对不对？是不是？那么这个时候可能要靠那个下一次的 pull， 下一次的 pull 来，就有可能会。miss， 就因为你正在 pull 嘛，那不可能那个正在 update， 对吧？那可能你下一个周期可能就能更新它了，对吧？因为你可能下一个周期就把它 pick up 了，就可能这个 change 会 miss 的，对吧？这个 change 可能会 miss。 啊，我们再讲一下 atomic switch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怎么更新你这个内存里面的那个 blob 呢，或者是你的 file system 的 blob 呢？就是说你开辟一个新的空间，你产生一个新的 blob，然后等到你这个 blob 把，因为这个 blob 比较大嘛，你可能要下载啊什么东西的，对，这个 blob 可能比较大。等到你这个新的 blob ready 以后呢，你把这个 pointer 给它 switch 过来，这是一个 atomic 原子性的操作。所以然后你这个旧的就不需要了，它就会被 deprecated， 就会不需要了。啊，就是说你这个你怎么更新这个 blob， 不是说你直接在上面加一减一啊，这个可能会有问题。就假如说这个看你的数据结构了，有可能是可以做这么做的，有的是可以这么做的，有的就是说我的意思就是说有的那个数据结构这个 blob 你是可以直接上面加这个 delta， 加这个 delta， 对吧？但是有可能不允许，如果不允许你这么做的话，你可以考虑这种方法，就是产生一个新的 blob 把它 switch 过来啊。这个你要跟面试官讨论了啊，我这里只是给你提一下这几个 solution， 对吧？另外再提一下，就是说你甚至可以是这有的是 blob 你不太读的话，你就不需要老去 pull 了，对吧？你可以 lazy， 当读它的时候再去 pull， 对吧？这个了解一下。好，这个比较重要，我们讲一下啊，这个比较重要，看有没有问题。哦，停一下，这个比较重要，所以我们停一下啊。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是 partition， 就是说你可以跟你这是你的开缓存服务，对不对？缓存服务，你可以把你的缓存服务分管某一些 blob， 这个我们上节课讲过那个 consistent hashing， 对吧？ consistent hashing。 那么比如说这个 partition 呢，这个 sharding， 有同学上课的时候提到过 sharding， 对吧？就是他管 blob 0369，这个管 blob 147，对吧？管 blob 25，这个原理就是说每一个机器分别管一个它相应的 blob 或者数据，对不对？实际上像亚马逊也考过这个，就是怎么设计一个 distributed caching 分布式缓存啊？你可以不把这个不理解成 blob， 你可以把它这个理解成 value， 对吧？就是 value， 对吧？就是 value 嘛，这个跟分布式的缓存是一样的原理，对不对？就是说你就是说你每一个 partition 管特定的那个 key， 对吧？ keys 就把它 partition 了啊，这个概念很重要啊。这个在面试的时候，这个如果你去回答怎么设计一个分布式缓存啊，这个基本上这个就是你的答案了，基本上。好吧，你可以画一下啊，就是说是吧，最好呢是用一致性哈希，我们也说了一致性哈希，对吧？啊，而不是 distributed hash， 对吧？那个不太那个 rehashing 会有问题，对吧？是吧？好，我们现在接下来讲 Kubernetes 了，看看大家没问题。好，我们接下来讲大家比较期待的那 Kubernetes 啊。
首先啊，很多同学说 Kubernetes 到底干嘛的？名字很响亮 ，Kubernetes 可能也近两三年前两三年才开始起来的啊，就是说它本身开源也没那么久啊，相对比较年轻，但是它的崛起非常之快啊，令人诧异啊，它这个崛起基本上就是 GitHub 排名第一的那个开源项目啊，好吧？那么它是谷歌开源的，大家看啊，谷歌。在谷歌原来有个内部的系统，谷歌这个系统其实老早就做了啊，所以谷歌的技术其实领先全世界多少年都不知道了啊，好吧？它有个叫 Bog 的系统，它内部叫 Bog 啊。谷歌呢近些年呢也慢慢的把它一些内部的使用的一些 tool 给开源，包括一些像那 build system， 像那 Bazel 啊、Blaze 啊这种的，对吧？然后呢，它又得到了各个公司的支持，对吧？然后它开源以后呢？看 Start by Google 对吧，它呢主要是就是说做 Container 的 Orchestration 容器编排。什么叫 Container Orchestration 呢？等会我们会讲一下啊。它主要呢是支持容器，那么容器里面的首要代表就是 Docker 对吧。我再强调一遍，它支持容器不是说支持 Docker 啊， Docker 是容器的一种啊，它支持的是容器啊，容器不止 Docker 一种啊，好吧。然后的话它支持 grouping 啊， load balancing 啊， auto healing scaling 对吧，看有没有问题好吧，好，我们继续说啊。对，那 Kubernetes 呢主要是它比如比较强大的就是说它 self healing 啊，它就是能够非常完美的就是管理那个 cluster of machine， 这 nodes 就是 machine， cluster of machine 啊，特别是它是基于 containerized， 基于容器的啊。所以你看这个容器虽然是近些年才起来，但是谷歌很早很早很早就在做用容器了啊，因为谷歌本身就是 Linux 嘛对吧，它的内部就是下载 Linux。 那么它有 Master 和 Node， 大家注意一下， Node 就是你管理的那些机器，就是说这么说，就是说我给你一堆机器你怎么把它管起来对不对，是不是？那么以前也叫它 Minion， 大家知道小黄人嘛对吧，以前是叫它 Minion 的，你如果翻一些旧的文档的话它都叫它 Minion， 比较新的文档就叫 Node 啊， Node 可能更规范一点啊，好吧，它是基于 Linux 的啊，好吧。好，我们继续往下说啊，我们先讲了几个核心概念关键词啊，好吧。对，那么谷歌领先，对，嗨，好吧好吧。好，我们继续说啊，那个Pod，这个大家记住啊， pod 是个很重要的概念啊。pod 呢它是指 a group of container 啊，我先讲这些名词你要记住啊，就是 group of a container， 就是说它是指一组的那个容器啊，一组容器就是你会起一个一个的 container 嘛，但这个我们后期会讲啊，但是它是把它 group 起来对吧。那么 label 呢，这个你知道一下就好了，就是说你可以给容器啊，给 pods 啊，给 pods 加标签，便于什么？便于查询，就是为了查，对吧？这个我类比一下，就是什么叫标签啊？有没有不知道什么叫标签的？这个最简单了，你可以给它加标签，对吧？比如说我们这个论坛，就是说你可以，比如说某一个帖子，我举个例子啊，标签应该很容易解释吧 ？label 就是说你可以给某些 pods 加上标签，比如说，你给这个，比如说吧，你给这个帖子加一个谷歌的标签，你这样的话，你可以根据谷歌这个 label 呢。去查它对吧，你可以所有的分类里面，比如说求职这个分类对吧，这是类别对吧，然后 CS 比如说，那么比如说我要谷歌的话，那么就是说你加谷歌的标签对吧，就便于搜索一样的对吧，这个道理是一样的啊，就是说你可以就是说根据这个 label 呢去查你要的 pods， 因为大家你要知道你到时候去管理 container 的时候，Kubernetes 不是说你这么几台机器啊， Kubernetes 要解决的是你有上万台机器，上亿个 pods， 上亿个 container， 你知道我意思吧？ Kubernetes 不是为了解决几台机器的问题啊。但我当时在 VMware， 其实我跟大家讲过，也做那个想当时也想做一个类似 Kubernetes 的系统，没有做成啊，叫 Photon Controller， 就没有做成。当时我们最大的客户叫是谁你知道吗？当时我们最大的客户谁要用我们的系统啊？你就假设我们当时做的一个就是一个 Kubernetes 的系统啊，当时我们其实在 VMware 做的就是一个类似 Kubernetes 的系统，但是没有做起来啊，被 Kubernetes 后来起来了以后，我们那个项目就被搁浅了啊，因为做不过 Kubernetes 啊。你知道我们最大客户是谁吗？
我们为什么要做一个类似 Kubernetes 的系统啊？所以大家眼光不要太狭窄啊！我看大家知道吗？Docker 管理你还没讲点上，你知道我们最大的客户谁吗？当今市值最大的公司是谁啊？谁是当今最大市值的公司啊？你知道我们客户是谁吗？想要买我们的系统的客户是谁，知道吗？我去，苹果啊！苹果虽然现在不是第一，但曾经是第一吧。苹果啊，当时我们最大的客户是已经不是了，但是当时还是嘛，我对吧？暂时不是吧？就是说，最近被搞得比较惨嘛，就是好吧？对，有对最大的对苹果，苹果是我们当时的我们的客户，他们有多少台机器你知道吗？他们是什么 ？Apple 就是 iCloud 对吧？大家知道那个 iCloud 吗 ？iCloud。iCloud 你要知道他有多少台机器他要管啊，他想要用这种东西给他管起来，你知道吗？啊，明白了吗？对，好吧 ，iCloud 啊，当时是我们最大的客户，他有多少台机器，所以要解决这个问题。好 ，Kubernetes 呢，实际上就是在一台机器上跑的一个小的 process， 等会我们也会讲啊，这个我们会去讲啊，你大概知道一下啊，小的 agent proxy 呢是一个小的机器上跑的一个那个 load balancer， etcd 呢实际上是一个它这里叫的 metadata service 啊，等我们会讲啊，它是更像一个 configuration service 啊。c advisor 这个讲的不太多啊，这个就是说可能管那个 performance statistics， 这个是管 metrics 的 usage 啊，就是大家给你统计一下你这个使用情况啊。我给你举个例子，比如说你这个管理的话，你可以看这个网站的那个。这个状态啊，这个请求量呀，什么东西的，大概类似于这种啊，就是说这个东西是干这个的啊，就是你这个metadata， 你这个 C advisor 是告你那个 metrics 对吧 ？performance statistics， replication controller 呢是干嘛的呢 ？replication controller 它是在 master control 里面，等会我们会讲啊 ，master control 里面，比如说我要把这个服务从三个 pod。改成五个 pod， 谁来负责这个事儿啊？就是 replication controller， 他来负责这个事儿。还有 scheduler 是负责具体的 scheduling 的 logic， 等会我们会说啊。还有最关键的就是 API server， 啊，这个就是 API master controller 吧，就是说，好吧，我们等会会有架构图啊，我们看一下啊。对 API， 大家看这个是 Kubernetes master 啊 ，master， 看有没有问题？啊，对，好了，不讨论市值了啊。不讨论市值了啊！好，大家要知道，如果你用 Kubernetes 的话，你一般用是一个 command line tool 叫 kubectl， 这是一个 command line tool 啊，是用户的，就你可以想理解成 client side tool 对吧 ？client side tool， 它有一个核心的 master controller， 这大概就是 Kubernetes 的 brain 吧。它里面有哪些呢？有 etcd， 有 controller manager， 有 API server。API server 是提供 API 接口的啊，还有 scheduler。我们后期也会进行重点讲这个 schedule 了啊，咱们继续说啊。然后这是一台机器啊，我这里说了，这里其实这是其中一台机器对吧？一啊，你可能会有二三四，有好几台机器，这里你可能有上万台机器对吧？那我们把一台机器拿出来看啊，我们把一台机器拿出来解剖一下啊，我们把一台机器解剖一下，这里是你想使用一台机器对吧？这个机器里面有什么呢？它里面有 proxy， 这个是负责 load balancing， 等我们会讲啊。还有 C advisor， 刚刚我们讲 matrix， 大家看到没有？这里有个小的 kubelet， 这个是一个小的，这个叫 agent 对吧？这个 agent 实际上是一个小的 daemon process， 它是负责跟 master 交流的，它是专门负责给 master 交流。什么？怎么个交流啊？交流啥呀？就你叫我干什么，我去干什么。你是 master， 它实际上就是说你要我干嘛，我就去干嘛。它是不断给它发送 command。对吧？当然他也会汇报一些我现在怎么样啦，我完成啦，我做的如何啊，这样的，对吧？那么这里面呢就跑这个 Docker engine， 对吧？ Container engine， 那么就是把这个 Docker 具体给跑起来了，对吧？嗯，看有没有问题。Master 有几台？ Master 可以有多台啊？这个具体说啊，就说其实这些东西都是个集群啊。这么说吧，这一个本身 etcd 就是至少三台机器啊，一个集群啊，这是一个集群啊。就不是 master 本身不是个机器啊，我再说一遍啊 ，master 不是一个机器啊 ，master 是一个概念啊，是个概念啊，
这个 API server 可能有多个机器啊，这个可能有多个机器啊，这个可能有多个机器啊，这个可能是多个机器啊。Master 是一个概念，他们加在一起，他们是一个 master 啊，好不好？明白了吗？啊，对对对，好吧，那个这个 master 本身把虽然把它们画在一起，但不是说这个是一台机器啊，这不是一台机器啊，这不是一台机器啊。好，我们说一下啊，它里面有 scheduler、controller、manager、API server、etcd 对吧？如果你对 etcd 熟悉的话 ，etcd 至少是个集群啊，是个集群啊，至少三个啊 ，responsible manager Kubernetes cluster 对吧？它是 the brain 啊。你看，另外他说呢，你可能要多个 master， 我们看一下啊，就这么说吧，就是说，如果一个 master 挂了的话，那么你是希望能够呢起一个新的 master 对吧？这是 high availability 对吧？对吧？那么如果你一个明年挂了，这倒无所谓，你这个 K8s 这个 master 呢，他会去 schedule 一个新的 minion 啊、或者叫 node 对吧？大家看到没有？这上面有 pod 一、pod 二、pod 三对吧？它是这样的。对吧？你会起一个跟他一样的，对吧？好，我们经常这样的，就是说这样的，这是你的 master 对吧？这是你整个 K8s cluster， 你这里面管了一个个的 node 对吧？这个 node 可能是个 VM pool 对吧？那么往往就是说你会有个 YAML， 一般来说你的输入啊，如果你用过的话，它会是个 YAML 文件啊， YAML 文件， YAML 文件会定义，会定你把这个 YAML 文件给用。你把这个 YAML 文件，其实你用那个 kubectl 啊，去发一个 command apply 这个 YAML 文件啊，一般是 apply 啊，它就会调这个 master 的那个 API 的接口，就会调，就是说你把这个 YAML 文件用 kubectl 调 apply 以后呢，然后它就会把这个，它会去调这个 API server 调 API 的接口 ，API 接口以后呢，它就会具体的根据你的 YAML 文件的里面的 definition， 比如说你要产生什么样的 pod， 你要产生什么样的 service。对吧，它就会具体的给你起起来，它自动会给你起起来啊，这个你啊看有没有问题。好，我们继续说啊，啊这样的就是说这个是，就是你告诉他我想做什么事儿，对吧，你看这个，你这个 API server 是实际上是对外 external 的，别的用户唯一可以打交道的就是个 API server， 啊用户可以打交道的是 API server， 就是用那个 kubectl 去打交道。别的是不能跟用户打，这个用户是不能直接 access etcd 的，他不能 access schedule 了，这是不可能的啊！大家我先说清楚啊，你唯一能跟他打交道的就是个 API server， 你可以发 API 请求啊，好吧？大家看这里的话，它这里是多个机器，对不对？这个图画的比较好吧？用户呢，他的目的呢是想使用这个 K8s 管理的机器，对吧？你主要目的就是为了可以使用机器，对不对？是不是？那么这 K8s 呢，本身有 controller manager， 有 scheduler， 还有管理那个 etcd， 对吧？啊，那么这一台机器上，我们也说了，它有多个 pod， 对吧？有多个 pod， 它里面呢有那个 kubelet， 有 cadvisor。这个 kube proxy 是干什么的呢？就是说，你一个请求过来以后，你可能把它 route 到某一个 pod， 就路由到某一个 pod， 对吧？路由到某一个 pod， 啊，这样的。好了，我们讲一下 etcd 啊，我们大家刚刚也看了，这 etcd 呢是干嘛的，我们刚刚一直都没说啊，就是说 etcd 呢它实际上是一个 consistent， 它里面跑了这个比如说 Paxos 那个算法啊，就是说啊一个 key value store， 它主要是做 configuration management 啊，存 metadata 的 service discovery， 对吧，就是说你这里面 node 这些信息，就是说这个 node 的 IP address 呀，包括这个就是你这里有很多 node 对吧，它里面比如说他要管理每个 node 的 IP address 啊，或者他们的状态啊，一些数据啊，都是在 etcd 里面存的啊，存在 etcd 里面一些 configuration management 啊，它是 reliable， 大家这个跟 Redis 不一样，就因为有人在说既然是 key value store 为什么不用 Redis 呀，为什么不用 Redis 呀，包括 zookeeper 啊，包括我们经常说的 zookeeper 啊，还有一个框架叫 console 啊，这个是三个比较popular 的框架 console 啊，对，为什么用 etcd 不用 Redis 呢？是因为它是 reliably stored configuration data， 这是你可以相信的。那 Redis 是没有这个， Redis 是缓存啊，更像是缓存，因为它会丢的啊，它会丢，丢了没关系啊，因为它是缓存，对吧？那么它是 represented the state of the cluster， 就是你可以 reliable 的认为这里面存的东西是可以信任的，它有它的算法保证你是可以信任它的，好不好？当然你也不要往里面乱存啊，这个东西啊。好，这里的话 ,etcd 里面存，
它刚刚我们说了 key value store 对吧，你可以存一些数据，这里面存些什么呢？比如说啊，比如说你这个就 slash， 比如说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它是有路径的对吧，它的 key 就是路径，比如说给它个 folder， 比如说 k8s 对吧，底下比如说比如说 notes， 比如说 notes， notes 底下这 notes 这个 folder 底下可能是node 1， node 1里面就有 node 具体的数据对吧，就是我的意思是它的 key 啊，我给你举个例子， key 就是这么一个路径对不对，就是这么个 pass， 而它的 value 呢就是它具体的数据，有点类似这个啊，今天我想讲这个题啊，就是这个 pass 啊，它的 key 啊就是这个路径，而它的 value 是它具体的数据，等我们也讲啊，啊 consistent for 非 eventual consistent， 对，可以这么认为，它不是 eventual consistent 的，对，它必须得写，它的写啊是必须得就严格 commit 的，对，可以这么说吧。我们讲到这个 watch 的 feature 啊，就是 addCD 它有个 watch 的 feature 啊，这个 watch 干嘛的呢？我们看一下啊，我们看一下啊，对，你可以认为它是 strong consistent 啊，对，我们继续说一下啊，就是包括我们在这里说，我这里也加贴了啊，就是说 addCD 的 watch feature 啊，其实你可以参考一下，这两个帖子啊，就是说，这个帖子呢是这样的，就是说他发了一个那个深秋版啊，深秋版，大概长这样，他发了一个那个 Airbnb， 这个总结的很好啊，就是说他把2017那个，其实2018也差不多啊，这个 Airbnb 的题基本上挺经典的，还是那几道题啊。2018也差不多啊，就他发了一个 Airbnb 的面试的那个深秋版，你可以拿去看，这个总结的挺好的啊。那我今天为什么讲这个东西呢？是因为那个这道题啊，大家看看这道题啊，就是说你那个你可以对某一个路径去写那个 value 对吧， get 某一个路径，就是说这个大家应该理解这道题吧，就是我是想用这道题来讲一下，它这个 watch 是一样的，那么这道题呢就是说你可以对某一个路径呢设值对不对，对吧，那么这里就来了，就是说它这里我看一下它这 watch 到哪去了， follow up 到哪去了，好吧，等等啊，怎么会找不到的，啊，在这儿呢，啊，这里转的有点过了，哎呦，啊，你看啊，就是如果你对某一个路径加 watch， 对不对 ？addCD 也是这样的 ，addCD 也是这样的啊，这个实际上跟 addCD 的模型非常像啊，就是说，凡是路径上的东西都会被触发，对吧？触发是不是？就这个事儿，对，深秋版，对啊，嗨，好吧，行，然后我们继续说啊，然后这道题呢，我们在我们的那个。明年要开春天要开的那个 OD 的课上，我们也要讲的这道题啊，有代码啊，就是，对，你去看面经吧，我觉得就最大的问题就是说，就是我们也会讲这道题啊，就是说跟上课的区别的话，我觉得就是说，他这上面讲的这个 solution 啊，就是说你可能能捕捉到一些面试题，但是他这里顺便讲一下学习方法啊，就是说。面经的好处呢是你可以捕捉到一些比较实时的题目，但是这些讨论啊这些解答呀感觉给的不是特别，有的不一定对啊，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或者很难理解啊，这个就是说自己要花很大的时间去消化研究啊。那么上课的好处呢就是说我已经帮你总结好了对吧，就是说就这个代码呢我们今天不讲，但是我们准备在那个OD 的课上讲啊，这个代码我也写好了啊，然后对，包括那个就是说，看你同学说什么，对，呵呵，好吧，就是说这个题目呢，就是说他这里总结的呢，还是感觉有点出入的啊，就是说啊，反正我拉回来啊，就是说你回头要理解这个 watch 干什么，大概意思明白了吧？啊，就是说你可以加一个 watch 的值，对吧？就当这个路径上发，当这个路径这个 key。发生什么变化了以后呢，它会调用你的 callback 啊，就像这里说的，对，它会调用你的 callback， 你可以 register 一个事情对吧， event 对吧，它会触发它对吧，触发它啊，感兴趣的同学也可以去看一下这个题目啊，就帮助你理解吧，就是说其实事情是一回事啊。好，我们再看这个图也很好啊，就是说啊，这个图大家可以看到它是利用这个 addCD 对吧，它在这里画了两个机器对不对，这里面呢有 controller manager， 有 scheduler， 有 API server 对吧，kubectl 是对外界使用的，它这个 master 对吧，你也可以把它放到一台机器上，它这里可能简化了放到一台机器上啊，它这里把这个 scheduler API server 放在一台机器上，
add cd 它可能放到外面去了啊。啊，你这个东西至少它可能不是一个 container 吧，对吧？它可能一个是一个 container。大家我再说一下，这里小的这一个框是一个 container 啊，这个 node 是指一个 physical 的机器啊，一个机器上可以跑多个 container 啊，可以跑多个 container 的啊。就像这里的话，可能 scheduler 有多个 container， 那个 API server 可能是多个 container。Node 是指机器啊，机器那个 physical 机器就是你买了个台机，那个真的机器啊，真的机器。那个这里面这里跑的这个 container 它是，相当于你可以理解成 VM 吧 ，virtual machine 吧，类似于你可以跑一台机器上你可以跑很多个 container 啊。那么大家看啊，这里请求过来以后，你看这个 kubelet 是跟那个 API server 打交道的，对吧？对吧？看到没有？在一个 physical 的 node 上呢，跟 API server 打交道是 kubelet， 它是一个在 background 跑的一个 daemon 的一个 agent， 啊，它的任务就是跟 API server 交流，对吧？它告诉它是什么？如果你产生一个新的机器会怎么样？谁知道？假如说我的 data center 已经有1000台机器了，这个时候我加了第1001台机器的时候，我第一个要做的是什么事儿？有没有人知道？第一个要做的是什么事儿？当我加了第1001台机器的时候，第一个要做的是什么事儿？有没有人知道？更新 master， 对，其实是他会通过 kubelet 去 report 去 register 给 API。我画一下啊，这是个什么流程啊？当你加了一个新的机器，这个机器本来是 bare metal 什么都没有的，这个时候是吧？它会去 bootstrap， 这个叫 bootstrap 这个新的机器，对吧？ bootstrap 这个新的机器，然后它会安装这个 kubelet， 安装 kubelet， 啊 ，kubelet 呢就是说安装 kubelet， 安装 kubelet 以后呢，它会去 self register 这个到 API server 好不好？API server 以后呢，安装到 API server 以后，这个时候呢，这个 API server 就知道我加了个新的机器进来，对不对？加了新机器进来以后，它会到 etcd 里面也去修改一下，就是说，因为要那个就是通知它那个，就是我有新的机器进来了，对吧 ？Configuration manager 大概是这么个流程啊。啊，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API server 干什么呢？首先它是处理 REST 请求，对不对？要 validate 的这个请求，对不对？是不是？你看啊，这里它是的唯一一个 Kubernetes component 的那跟 etcd 关联的，对不对？而且这里是所有的，它基本上是一夫当关吧，就这么说吧，对吧？一夫当关，万夫莫开吧，就所有的那个别的 component 要交流，就都要通过它的，对吧？然后我们看一下啊，它这个 authentication authorization 也是它这里就负责的，它也不是说完全负责啊，对吧？好，我们看一下啊。然后呢，这个implements 这个 watch mechanism。好了，刚才我们说了那个 etcd 它有 watch mechanism， 对吧？那么这里这个 watch 是怎么回事呢？就是说用户的话，他并不能直接去 watch etcd， 对不对？如果他要 watch etcd 的话怎么办？如果他要 watch etcd 的话，它就是通过这个 API server， 好不好？通过这个 API server， 所以这个 API server 呢，它是也有这个提供这个 watch 的 mechanism， 啊，就是说，如果你比如说我说我要对某一个 pass 做 watch， 那么它打交道的实际上是 API server， 然后这个 怎么说呢？就是说，如果发生变化了以后呢，这个 etcd 会通知 API server， 然后 API server 会通知 kube control。通知你的用户，反正你 register 一下，好吧？我们往下说啊，这个图呢是挺不容易找到的，是个流程图，而且是最重要的，讲述这个流程的啊。我们看一下啊，首先一个用户发一个，这是我们经常要做的事儿，对不对 ？Create a pod， create a pod， create a pod。这个 kube control 呢？如果你要发一个请求过来 ，create pod 呢，kube control 呢，它会发请求给 API server， 这个请求就到了 API server 这里，对吧？到了 API server 这里，到了 API server 这里呢，以后呢 ，API server 干嘛呢？
首先它要 validate 这个 request， 如果这个 request 是 valid 的话，就把它把这个请求就把它相关的信息 persist 到 @cd 对吧，然后 @cd 告诉这个API server， 好，我已经完成了对吧，就 complete 了 acknowledge 对吧，然后 API server 要干嘛，要通知这个 scheduler， 通知 scheduler， 其实吧就是说这个 scheduler 它也加了一个 watch 吧，就是说好吧，反正是有新的 pod。 好，那这个 scheduler 它就会 decide 就是说哪里去跑 pod， 就这个 pod 是个请求嘛，那具体去哪台机器上，我看后面有没有个贴那个例子啊。这个 scheduler 呢，它实际上它有一堆机器对吧，有一堆机器它可以选对吧，这个 minion list 就是机器 list， 机器的例子啊，再加一个 pod， 然后呢我们那个到了 scheduler 之来，这个 pod 是个请求对不对，它什么叫 bind 呀， bind 就是说比如这里有三台机器，我选其中一台机器把这个 pod 的请求跟它 bind 上来， bind 什么意思呀，就是说在这台机器上 起这个 pod， 这个 pod 可能是几多个 container 啊，明白意思吧，就是说在这台机器上呢产生这个 pod， 也就是多个 container 啊，所以这个 scheduler 它 decide 拿哪台机器去跑这个 pod， 然后呢它去告诉这个 API server， API server 也会把这个信息写到 @cd 里面去对吧，然后 API server 呢这里其实也是个 watch 啊，就是说看一下啊， API server 帮它 persist 到 @cd 以后呢， @cd 呢acknowledge 对吧，然后它就具体那台机器，因为你这里不是哪台机器已经决定了吗，那么这里这个 kubelet 呢是对应的某一台机器的 kubelet 对吧，它会告诉这个 kubelet 对吧，在这 corresponding node 就 corresponding 机器对不对，然后呢这个 kubelet 呢会跟 docker engine docker daemon 呢讲话对吧，去产生这个 container 来产生这个 pod， 这个完成以后呢 kubelet 呢它会 update， 因为你这个是个状态，这个跑这个本身是一个过程对不对，不是那么快起来的对吧，它会不断的更新状态对吧，它会更新它的状态以后最后完成对不对，然后它API server 再把它写到 @cd 里面去，大概是这么一个过程对不对，它会把 new state 放到这个 @cd 里面，大家发现没有，就是说这个过程中 @cd 它只跟 API server 打交道对吧，是不是，所以 API server 基本上衔接了各个组件，包括这个 scheduler 也是，这个 scheduler 它是不是也给 API server 打交道，包括这些那个 kubelet 这些各个 node 的 kubelet 也是跟 API server 打交道，但是他们之间并不那个知情，就是跟互相打交道对不对，看没问题，就是说实际上 API server 实际上是个衔接了各个组件之间的功能对吧，好，这里也有个例子啊，好，这里是 API @cd 的集群啊，然后 API server scheduler 这个图呢也有点类似啊，其实也是差不多的意思啊，那 replication 我们刚刚说了，就是说我们等会再说吧，好，先说这个 scheduler 呢，它我们等会有具体讲啊，它是把那些没有 schedule 的 pods 这个就请求对不对，然后负责把它 bind 到那个具体的机器上对不对，它呢有一些逻辑的，这个等会我们会讲啊，它会根据一些逻辑来判断对吧，啊 affinity 啊 specification 啊，然后呢这个 pod 有 node assign 呢这个 regular behavior，就是说如果一旦这个 pod 被 assign 了以后呢，这个 kubelet 就会开始工作了对不对，是吧，这个就我们刚刚讲的后期那几个过程，就是说这里的话就是 invoke kubelet 对吧，啊，那么这里的话就还是一张图，就是说也是个架构图，就是说这里我们要说的就是说当一个请求过来以后，当你有很多机器的时候你怎么做选择，这个就涉及到 resource allocation， resource allocation 这个事情呢实际上是已经那个很久了，这个事情已经很久了啊，就是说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概念并不是一个很新的，而且已经不断在演化，就是说有很多处理它的方法啊，那么最重要的就是这个scheduler 的功能啊，就 Kubernetes 它有自带的一个 scheduler 啊，今天接下来呢我们重点描述一下啊，你可以这么说吧，对，那么我的第三任大弟子呢，他现在就在谷歌的那个就是在谷歌的那个就是跟Google Cloud 组里面，就是做这个跟 schedule 相关的啊，就是说他对这块非常熟悉啊啊，那么当时他转组啊，我讲一下啊，就是说当时他转组啊，当时就是
这个今天不回答。那个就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当时他去谷歌四个月嘛，就是说，然后就开始转组嘛。那么转组，谷歌内部转组实际上是要面试的，大家知道吗？就是要跟经理面试，所以还是要聊一下的，不是就想转就转的。基本上有，其实有人问我说，哎，这个转组，要经过什么流程啊？一般基本上大部分公司都一样，就是说你跟你要转的那个组的经理去聊，如果他要你，他喜欢你，基本上这个事儿就成了，然后再通知你自己的经理，然后再开始这个 transfer 的过程。那么最重要的环节呢，就是说你要去跟你想去的那个组的经理聊，这个没损失啊，就是这个东西你不能让你自己的经理知道啊。那么你跟你那个你想去的经理聊这个也是一些 technical 的东西啦，他不可能聊别的，对吧？那么当时他去这个 scheduler 这个像管这个做这个 scheduler 这个组的这个聊的时候呢，就是考他当时就是 resource allocation 啊，所以这个东西还是挺有用的啊。包括面试的时候，我们也经常考这个scheduler 怎么设计一个 scheduler 啊。所以今天讲这个东西对你是还是很有用的，所以我们重点讲一下啊，好吧？那么刚才也讲了，我们这个 scheduler 就负责当你有一个请求的时候，怎么把它 assign 给一个 pod 上，对吧？assign 到一个 node 上。那这里呢，一个是说你可以有两种选，两种一种就是 filter 两个层次吧，就是说 predicate 什么意思呢？我们举个例子啊，你看这里这个 Kubernetes 写的非常多啊，这里有很多啊，我们举个例子，大概理解一下，就是 predicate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可以根据 volume 做 filter， 什么意思啊？比如说你需要多大 size 的，看有没有问题啊？你需要多大 size 的那个机器，对不对？这是一种 filter， 对不对？是不是？这是一种 filter。然后呢，比如说你需要CPU、RAM、GPU 要多大，对不对？这是另外一种 filter， 对吧？比如说你要拓扑，就是说你你的那个 data center 要怎么样，怎么说呢？就是说，比如说你这个有个拓扑的那个你的网站的分布，对吧？不是，就你的 data center 的分布，那么你具体要你的 node 在哪儿，对吧？也是可以的。那么下一个呢，就是说当他们都满足，这个是基本上 yes or no 的问题了，就是说 yes or no， 对吧？那么下一个呢，就是说当这些符合条件的 candidate 在那边的时候呢，你需要用 priority 给他们打分，打分以后你才能够选择，对不对？就是说比如说你有10个 candidate， 我到底给谁呢？跟面试一样的，就是说好吧，然后呢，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可以给他们一些加权值，对吧？一个比如说啊，这里说 prioritization， 对吧？那么比如说根据你这个 affinity， 就是离哪，比如说你想跟某一个 node 比较近，对不对？啊，比如说你想跟一个 node 比较近，比如说你想找那些比较空闲的 node， 对吧？想找那些比较空闲的 node， 对吧？好，我们讲一下 scheduler 的 requirement。那么这里面 scheduler 呢，里面刚我们也讲了 priority， 对吧？是吧？那另外的话还要根据资源，对不对？比如说你这个 memory 啊什么的。那么还有一些没有考虑到的呢，比如说 cancellation， 对吧？ cancellation 你可以 cancel 一个 job， 比如它有 dependency， 就是你有些 job 呢可能 depend on 一些别的 job， 对不对？是不是啊？然后呢 deadline 呢，就是说你的 job 呢可能有一定的 deadline， 对不对啊？permission， 对，这个是一种额外的。还有 quota， 你可以把 job suspend， 对吧？Quota 就是说，比如说你只能使用一定的机器，对吧？这个大家很容易理解，对吧？你只能用一定的机器，对吧？你不能用太多，对吧？不能超过。这个一般来说，这个 filter 啊，就是说你发请求的时候啊，就是说你发一个请求过来以后啊，你的请求里面应该，就是我们这里说嘛，你要产生这个 pod 嘛，对吧？你 apply 某一个 YAML 的话，你应该在 YAML 里面应该定义好了这个。包括 job dependency 这些东西都得定义好啊，就是说这些都是在你的那个 YAML definition 里面定义好的。candidate 对，因为你这里实际上你手上有多少的，你手上是有很多机器，对不对？你一个数据中心可能，我刚刚不是说苹果吗？苹果那个 iCloud， 你知道它那个 data center 有多少台机器吗？对吧？上千台、上万台机器，你怎么选哪个机器呢？对吧？是不是？你要选啊。Kubernetes 其实就是帮你怎么把这些机器都给管理起来。等会我会有张更好的图啊，大家可以看得更清楚一点啊，好吧？我可以先跳到那个图吧，我看能不能跳到那个图啊？这里，我们等会儿，
我们可以先讲后面的啊，就是说，哎，在这儿，有点过了啊。你看啊，就是说这里都是，这里是一个一个的机器，对不对？当你这个请求过来了以后，你到底把它放在哪个具的机上啊？这个我们等会要讲的啊。Yarn 和 Muses， 好，我看有没有问题啊。然后我们接下来想讲的是什么呢？好，我们讲一下啊，就是说上节课有同学说这个，老师能不能讲一些那个 schema design 呢？就是说，既然我们讲数据库嘛，对吧？所以我们接下来是准备讲一个简单的数据库的那个 schema 的设计啊，也是跟这个 schedule 相关的。然后最后我们讲一下这 controller manager 啊，就是说这个 controller manager 呢，它也是个 daemon 对吧？就是这么说吧，它呢是观察这个 cluster， 它主要是干什么的呢？它有个比较重要的组件就是个 replication controller。就是说假如说你有三台机器一二三对吧，假如说你的 YAML definition 规定这个服务应该有三台机器，然后一台机器挂了的话，它会自动产生个新的 node， 它会自动产生个新的 pod 在某一个 node 上。假如说某一个 node 挂掉了对吧，那它所有的 pod 都没了对吧，那它会自动会负责把在另外一个 node 上去产生这个机器产生这个机器啊，就是说然后把它服务起来，这样的话你就避免了这个对吧啊，在早期的 Kubernetes 里面呢，它这个机器呢都是 stateless 的啊。这句话接下来我说的话你听不懂也可以啊，就是说它本来是在早期的 Kubernetes 里面呢，这个机器呢应该是stateless 的，这样比较好弄对吧。那么后期呢它又增加了那个 stateful set 啊，这个知道的同学就知道啊，如果你感兴趣可以查一下啊。就是说因为你有的机器它是有 state， 就像我们刚说的 partition， 有的机器你不是完全可以完全你这个二和三实际上是不一样的对吧，就某种意义上。好，我这里就讲到这就算了，听不懂也没关系啊。啊 perform， 另外呢就是说它会做一些那个什么 garbage collection 啊对吧，就回收啊什么的这些，对。它最会做一些这种 clean up 的工作啊。好，我们现在讲这个 DB schema 了啊。这个题目呢实际上是讲 schedule 了，其实我在秋季班也讲过这个事儿啊，秋季班的时候。那这个代码的话，我看一下，这个代码的话是在我也上传到百度云了啊，这里有些代码啊，写的是 Java， 它实际上是 Hibernate 的代码啊。这里我们又回顾一下，我们这里的话，应该是 one to many 这么一个架构啊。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设计一个小的那个 scheduler， 假如说你去面试的话，他要你给你，比如说 database 要写一点啊，就是说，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啊，这个 database。那么这个 database 呢这样的啊，就是说我们可以把它，这里肯定是个精简版的啊，我们不可能写一个 scheduler 把什么功能都 cover 啊，就是说我们是一个 one to many 的，就是说一个 task 呢有对应多个 steps 对吧，就它一步一步的嘛，你可以想想你想做一个 task 它可能有好几步组成的对不对啊，这里就涉及到，其实就涉及到如果一个 step 挂了的话那你怎么办对吧，假如说它这个成功了这个挂了你怎么办对吧啊，没有问题是吧？好，我们继续说啊，啊，那么比如我们定义这个就是个经典的 one to many 对吧？啊，比如你有 task， 这个你可以参考一下这个代码啊，这个是 Kubernetes， 就是说这个是 table 对吧？不，这个就是那个 Hibernate 对应的那个 XML file 对吧 ？task 有 ID 对吧？有开始时间，这里是 timestamp 对吧？有进 queue 的时间对吧？被 queue 上了对吧？有 end time 结束时间对吧？还有它相应对应的 operation 对吧 ？operation 是什么？它还有它涉及到的 entity， 这个 entity 实际上是对应它涉及到一些资源吧？好吧。那么在 Java 的代码里面，我们叫它 entity class 对吧？啊，它是 task， 它有它的 sequence 对吧？这个 sequence 是 transient， 是指它不会被放到 database 里面，就这个东西是不会被放到 database 里面去的啊。这些所有的 field 都会放到 database 里面去啊。它有相关的 entity 和 entity ID， 比如说它有 state。State 比如说它被 queued， 先被 queued 了对吧，然后 started 对吧，然后它可能会变成 error， 可能会被 completed 对吧，它有开始时间，有 queue 的时间， end 的时间，还有 operation 对吧，这个 operation 本身也是个 enum 啊，这个你可以自己想啊，这个 operation 它可以是那个比如 create 啊什么，这个跟你的业务逻辑有关了啊。 kind 就类型啊，就是说这个是表示这个是 task 对吧，表示这个 entity 的 kind， 因为它们都是 entity 嘛，这个你不用细究啊，这个只是从代码层面可以去 mark 它一下啊，这个跟 database 没有关系啊，这个 field 是不会被存进去的，这里面的 field 都会对应到 database 里面的那个 column 啊。好，
step step 的话，你看它这个就是这个 foreign key 了，对吧？到 task 对吧？刚刚我们说这是个一对一的关一对多的关系，对不对？一对多的关系。那么这个这个 step 呢，它会有那个也有 sequence 啊，对吧？它有它的 state 状态，对吧？有开始时间、结束时间，对吧？还有 operation 也有 operation 对吧？可能还有相应的参数，对吧 ？option 参数。那大家看一下这个代码的话，它这个它的 kind step 对吧？它的 state 也差不多，对吧？它 state 也是一样的啊，就是 Q 的 started 对吧？然后呢，看一下 operation， 和 option， 然后这里差不多啊。大家看到这里有个 many to one， 看到没有？因为这个 step 呢它是 many， 而那个 task 呢是 one， 对吧 ？task 是 one， 所以它对应的那个这个是那个 hibernate 的写法啊 ，hibernate 的写法。然后它是那个 task 多，对吧？然后呢那个不是 step 是多 ，task 是 one， 对吧？然后它 fetch lazy， 就是说它 load 的时候，这个就是说什么意思叫 lazy 呢？就是说你产生这个 step entity 这个 object 的时候啊，这个 field 是空的，并是 none， 直到你去用这个 task， 它才会去 fetch， 明白我意思吧？就当然你也可以把它改成 eager 啊，我写一下 eager 就是热情对吧 ？eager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你这个 entity 这个 object 产生的时候，它就直接把这个 task 给产生了，就去它实际上要到 database 里面去找这个，因为大家知道没有，你要 load 这个 task， 大家看一下啊，我再回过到这来看一下，当你产生一个 step 的时候 ，object 的时候，你会有 step 里面的信息，对不对？你会有 step 的信息，然后你会 reference 这个 task， step 里面的信息是什么呀？ step 里面的信息实际上是这个 task 的 ID， 是一个 task ID， 它只是一个 task 的 ID 啊。它其实只是个 task ID， 但是这个 task 呢是一个 object， 这个 object 包含了什么呀？包含了它各种各样的信息，对吧 ？time 呀 ，operation 呀 ，state 呀。也就是说，其实如果说你要 load 这个 task 的话，实际上你还需要到这个 task table 里面把它这个 record 给 load 出来。所以它这个是有为什么要 lazy 呀？就如果你不是 lazy 的话，你每次都去把这个 database 去 select 一个 task， 实际上你做了两步操作，就你既要 select 这个 step， 你还要把它的 task 给 load 出来，是不是？这个就比较消耗，大家明白吗？这个虽然是个 object， 对吧？但是实际上我们在我们 database 里面，我们存的是它的那个 ID 而已，我们是根据 ID 可以去查它那个。查到这个 record， 它这个 task 对吧？所以一般情况下，这个应该是个 null 对吧？啊，这个 one to many 是级联，刚刚我们也说了，就是说 cascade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我把这个 task 给删掉的时候啊，它 database 里面会把这个相应的那个 step 也给删掉，这是级联，啊，这是级联，好吧？这是级联 cascade 啊，别的你可以自己参考一下啦。这个东西 transient 就是表示它不会放到 database 里面去，好吧？啊，然后的话，这里是 DAO 应该在 database 里面比较常用的概念，就是说是data access object， 它里面是提供了各种各样的方法，它里面呢有一些比较复杂的 query 啊，这里面是各种各样的复杂的 query 啊，好吧，这个我就不细说了啊。那么这里面还有个重要的问题，就是说你怎么把旧的 task 给删掉，对吧？啊，那么这里的话，你可以叫它 tombstone， 就是说实际上 tombstone 呢，就是说它是负责把那个旧的怎么说呢？它也不叫删吧。一个好的做法实际上是先把它 mark 一下，就是说什么叫 tombstone， 就是把原来的这个你要 deprecate 的这个 task 呀，或者那个 stale 的 task， 或者你要删的，删，首先就是这么个操作吧，就是你先把这个 step 呢 mark 成 tombstone， 就一个 true or false 的 boolean tombstone 对吧 ？tombstone， 我们叫它 tombstone， 就是说当你要去删一个 task 的时候呢。你不是真正的删它，你先把它 mark 成 tombstone， 然后呢，相当于这里的 create tombstone， 这个也是个 backend， 这个 backend 更比 DAO， 大家看到没有 ？backend 这个 class 实际上在 DAO 之上的啊，在写代码的时候呢，这个 DAO 呢是跟那个 database 打交道 ，backend 呢可能会会
backend 可能会就是说处理多个 DAO， 就 combination， 对吧？那么它要做的是什么事呢？就是说它可能定期的会去扫描，去扫描这个 tombstone， 去找到 stale 的 tombstone， 大家看到没有？去找到 stale 的 tombstone， 啊，就是说比如说这个 tombstone 是你先不要，你先不要删掉它，你先把它 mark 成 tombstone。不是，为什么是 varchar 而不是 int？ 这个啊，这个怎么说呢？关于这个 state 吧，这个 enum 对吧 ？enum 呢，这个东西呢，你可以存成 int， 也可以存成那个varchar。这个东西呢，可能 int 呢，从效率上来说，更加好一点，因为如果你把这个 string 给改了以后，你这就不 match 了，对吧？它确实是有个问题。我没有说这个设计是更好的，这个是值得探讨的啊。我不确定啊，这个 Hibernate 是不是自带的这个东西是把它设成 string 的啊？对，这个同学提的很好，就是这样的，就是说一般来说，这种 enum 啊比较头大的就是说，一般建议是把它存成 integer， 对吧 ？integer， 因为 integer 的话，因为你这个 string 你将来不喜欢了，对吧？如果你不喜欢它这个名字，你可以把它改成另外一个名字，对吧？但是你这个你给它的 string， 比如说1234不会变，对吧？是吧？但是如果你用 string 的话，你就会有个问题。这个实际上是设计上的一个怎么说呢？首先是 Hibernate 它看它支持不支持啊。这个当时可能用的时候就 Hibernate 它自带的是这样的啊，就 Hibernate 它可能自带的是这样的，我不知道 Hibernate 能不能把它变成 int 啊，我不太确定啊，这个得去查一下啊。对，那么确实就是说，如果这个同学提到，就是说如果用 int 的话，可能更合理一点。那 int 的坏处就是说你肉眼是看不出来的啊，就是说你直接去查这个 database， 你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什么意思啊。但是呢，应该来说，如果让我选择的话，我应该是选 integer 啊， integer 会更好一点。对，确实 string 的话会有比较 vulnerable。对，这个同学提的很好啊。好，然后的话就是说，我们首先呢就是说碰到一个要删的呢，我们先把它 mark 成 tombstone， 过一段时间以后呢，我们会去根据比如说三个月以前的去选一下这个时间，把这些 tombstone 找出来，找出来以后呢，我们把它们给删掉，对吧？啊，这个删也不需要，可以一个个删，也不急，对吧？慢慢删呗，对吧？啊，对不对？然后呢，这个我们可以用个 background daemon 来做这个删除，对吧？就是额外的一个 daemon。那么 task 呢，我们说一下，它有各种状态，对吧？你可以把它 suspend， 可以把它 cancel， 它可能会 fail。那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处理呢？对吧 ？suspend 的呢，我们可以 resume。cancel 的呢，我们可以把它 tombstone， 对吧 ？fail 的我们可以 retry 或者 tombstone。这里就涉及到在你涉及到系统设计里面的话，就是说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叫什么状态机，对吧？就是machine state， 对吧？状态机器这个具体忘记忘了 state machine 吧？啊，说错了啊，说错了 state machine 啊，状态机器对吧 ？state machine 啊 ，state machine 啊，是 SM 对吧？不是 MS 啊 ，state machine 这种设计。啊，这个也是相关的啊，就是说，就是说你去面试的话，这种因素也应该考虑啊，好吧？那么我今天这个就讲到这了。int 怎么转换 ？enum 本身就是 int 啊 ，enum 可以当 int 存啊 ，enum 是可以当 int 存的啊。比如我举个例子 ，Java 它是有特殊的写法啊，可能这个还经常考的啊 ，Java enum 这个要用 private constructor 去做这个哎，写错了，我看一下啊。integer， 我看一下啊，这个是可以自带的，看一下啊，这个你可以查一下啊，就是说这里有一个比较固定的写法啊，不是这个啊，它是对这种写法，你看到没有？看一下啊，这样的啊，就是说你给个 enum 呢，你给它一个 private constructor， 这是个 private constructor， 然后呢你自己把它设成这个01234，这个其实。面试的时候可能还会考啊，就是说啊，我们这是个比较好的例子啊，大概这样的，这是个不错的例子啊，就是说 enum 改把它改成那个 int， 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Hibernate 如果自带的话，就是你让 Hibernate 去做这个事儿，它不一定做得了啊，就是我不知道它可能现在的版本能够支持了，就是说 Hibernate 自带的话可能是个 string 啊，但是可能它现在的版本又。升级了啊，这个我个人还是喜欢用 int 啊，这个确实是一个考量点啊，就是说这么说吧，就是说你光一个
那个 scheduler 的，我们叫 monolithic scheduler， 它可能不够 scale， 对吧？有的时候我们可能要一个 scheduler 可能忙不过来，对吧？当你的系统比较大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我们可能发展成两个 level 的，就是说第一层的这个 scheduler 呢，它会把这个，它会选择某一个 scheduler， 然后这里因为它有多个 scheduler， 它这里是画了两个，这里是第二层的，这里是第二层的，它把这个 task 呢去给 scheduler， 这个 scheduler 再去处理啊，等会我们后面也会再讲啊。然后呢，那个还有一个更 advanced 叫 shared state， 就是因为它等于说是把这个所有的 task 呢，大家因为你多个 scheduler 在一起操作的时候，有可能会发生 conflict， 对吧？就两个 scheduler 去抢同一个 task， 对吧？它是通过一个 shared state 共享那个状态呢，然后来coordinate 这样的，就是说你一个 scheduler 不够的时候呢，你可能要多个两层，或者是干脆就大家 share， 对吧？啊，那么看有没有问题啊？那其实呢，就是说做 scheduling 呢，还有一些比较早期的框架，就是说 Mesos 和 Yarn 啊。当时我那个大弟子去面试谷歌的时候，当时就是跟面试官提了这两个框架啊，面试官非常满意。哎，这个小年轻人知道的还真多啊，对吧？就是 Mesos 也知道 ，Yarn 也知道，不知道群里的学生知道几个呀？我今天讲这个。这两个框架呢，也不是想说讲它的细节啊，是这样的，我就大概提一下，希望你知道一下这个，在历史的长河中呢，这两个框架呢做过一些不少的贡献啊，那么他们的风光呢，现在被 Kubernetes 一点点的给抢占了啊，他们也能慢慢的失去了他们的那个光环了，就是说啊，对，其实我觉得就你也知道一下就行了，对吧？也不需要细究里面的那个很细的细节。那么你知道大概有这么个东西，够你去有的时候面试的时候说一下或者什么的。因为为什么呢？就是说这些框架呢，一个是它在慢慢的变老，它的那个技术选型已经慢慢跟不上时代了。就是说 Kubernetes 是近些年 火起来的。为什么我讲 Kubernetes 我不讲别的呢？为什么我讲 Kubernetes 我不讲别的，我只选 Kubernetes， 因为它是现在最火的，你去找工作的话这个是最火的，而这些东西的话它们慢慢的可能会淡去啊。好，我们讲一下啊。那么为什么拎出来讲呢？他们也是 scheduler， 就跟我们对比一下吧，就是说我们对比一下啊，他们也是去做 scheduler 的，他也是 manage 机器的，对不对？这个 Yarn 呢，它是 manage Hadoop 的那个机器啊，而 Mesos 呢，它是 manage 那个整个 data center 所有的机器啊。这里我稍微讲一下啊，大家知道有个概念啊。那么这样呢，就 Mesos 的话，它有个 master， 对吧？那么它是会决定那个 best fit， 对吧？那么它是 non-monolithic schedule， 等我们会讲它具体为什么啊。好，我们继续讲后面的啊。这里是个画，这个图呢是表示他们用这个框架的，这个它是 Mesos 有个 master， Yarn 它有个 resource manager 啊。然后呢 Mesos 的 scheduling 它是这样的，它实际上是给 offer 啊，不是那种 offer 啊，就是它呢把这个 task 呢作为一种 offer， 它给下一层。大家还记得我们刚才说那个 two level scheduling 吗？他实际上是把这个 offer 去给下一个 level 的那个 scheduler， 这个就比较 flexible， 就是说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第二层的这个 scheduler， 就是你这个 scheduler 可以用别的算法，就是说你可以 plug in， 就你这个 scheduler， 这个是 Mesos 的 scheduler 对吧？你这个 scheduler 可以选自己喜欢的，你可以选一个别的 scheduler 对吧？就你可以算法不一样，就是说从一定程度上这个是比较 flexible 的。你看叫 pluggable 对吧，你可以写一个 plugin 对吧， pluggable 的。所以呢它这个非常 scale， 就是说你看到 infinite number of schedule algorithm 对不对，就你可以写自己的 algorithm 完全可以。嗯，然后那个这样的话，这个它这里是理论上是非常 scale 啊。然后这个 Yarn 呢跟 Kubernetes 其实比较像，它就是说它固定的算好了以后呢，就把它这个 job 呢 place 到某一个机器上啊，跟我们的其实我们 Kubernetes 实际上跟 Yarn 是非常像的，对吧？啊，它这个架构图呢，你看它这里是个 Zookeeper 的 column， 大家看到没有？跟我们的 etcd 很像啊。Zookeeper 也是个比较早期的框架了啊。你看 Zookeeper 对吧？这个很像啊，它这里有个 master 对吧？然后这里就是 slave 机器对吧？其实这个架构跟我们非常像啊。这里的这个 Yarn 的架构也差不多对吧？这里是一个的机器对吧？差不多啊，其实都差不多的，其实就是说啊，然后。大家看一下啊，就是说 Mesos 呢，它是 push 吧，它就 push 什么意思？它就把这个 offer 啊发给你具体的 scheduler， 然后 scheduler 回复你说那个
到底它接受不接受，对不对？而12呢，它是 pull， 它是所谓的 pull， 什么意思？它是当它 available 的时候，它会去跟这个 resource manager 去要 task。啊，这个还不太一样，这个其实还跟 Kubernetes 不太一样，它是当一个机器闲的时候主动去要啊。看啊 ，push 的话，它是有一个单独的进程的，它会 periodically 呢，它把这个 worker 这个 work 呢 load 呢，去给那个 worker workload， 对吧 ？pull 的话就是说这个 worker 它闲的时候呢，它到 queue 里面去拿，对不对？啊，这是不太一样的。这个同学你就问的比较细了，这个东西我也没有研究那么细啊。这个你说跟那个 job tracker 有什么联系？他这里也提到 job tracker， 对吧？是吧？他呢就是说，他相当于 job tracker， 相当于有我的理解，他就是那个 queue 了啊。我本身对 yarn 的研究也没有那么深啊，就是说啊，拎出来呢只是为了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说你我本身是研究 Kubernetes 的啊，对这个Hadoop 这个框架我研究的不是特别多啊。他根据这个的话，他是说他实际上他这个就是 queue 了，实际上就是啊，他是把这个 queue 里面拿出来一个，相当于我们这里说他去跟他去拿，对吧？去拿一个这样的啊，好吧？那这里就有一个比较全的个列表，一个是他这里 push based 这个 pull based 的，对吧？那么这里一个重点就是 yarn 的话，它只能 schedule Hadoop 的世界啊，是吧？而 Mesos 没有这个限制啊，这里是个列表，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后期呢，看有没有问题啊？后期呢，有一个人做了个框架叫，我也不知道具体怎么发音啊 ，Myriad， 他把那个 Mesos 跟 Yarn 把它结合起来了。这里讲的这些内容，你只要知道一下就行了。我只是让你有这么个知识点啊，知道一下啊，就把它结合在一起了。它干什么了呢？就是说这个 Mesos 跟 Yarn 呢，它可以混合着用啊 ，hybrid。那么这个它在 schedule 那个 node 的时候呢，你看它这个可以这个 schedule 混合的这样 schedule 机器对吧 ？task， 它这个 task 是 mixed 的对吧？这样的，好，这是最后一个 slide， 我稍微讲一下啊，就是说啊，刚才我们讲了 Kubernetes， 我们讲了 Mesos， 对吧？那么大家有多少人知道 Docker Swarm 呀？可能知道的人不多啊。其实它现在这个名气也不够大。我为什么要提一下呢？就是说，Docker Swarm 实际上是 Docker 的公司当时做的一个框架，它实际上其实就是想跟那个 Kubernetes 竞争的，就是说啊。但是后来呢，就是干不过 Kubernetes， 他就逐渐的没落了啊，就是说做不过他，也就没落了。对你大概知道一下。而 Kubernetes 啊，我再说一下啊，我们说了 Kubernetes 本身它是支持容器，而容器不一定只是 Docker 只是容器的一种。其实 Kubernetes 现在也有倾向在不再重点推 Docker， 明白为什么？他实际上想推他自己的容器啊。对，就是说，本身就是说，其实上叫 Mesos 的话，它实际上本身也是支持容器编排的啊，但是它现在也逐渐也是干不过 Kubernetes 了。反正这些框架你知道一下。那么 Kubernetes 绝对是当前业界最主流的框架啊，最主流的啊，就是说在简历里面最有用的。基本上你要去学的话，就是你要学语言的话，就是相当于是我们可以比一下，比如说 Go。Java， 比如 C++， 差不多这么个意思。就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现在让你学语言的话，你学 Go 和 Java 还行，对不对？你再去学一些比较旧的什么 C++ 呀、Ruby 这种的话，或者 Perl， 我说的再古老一点嘛 ，Perl， 就是说你在学这种东西，可能就不太好了，对吧？你学这种东西干嘛呢？那你肯定要学这个比较新的，对吧？那么 Kubernetes 绝对是当前50最厉害的，对吧？好吧，对，我看一眼啊，框架是这样的，就是说首先呢，框架代表不同的利益啊，就是说就像那个 Docker Swarm 搞一个自己的框架，它本身是代表他们自己公司的，对不对？是不是？一个是代表不同的利益，对吧？另外呢，也代表不同的技术层面，就是说 Kubernetes 它确实有它独到的技术层面，首先它是用 Go 写的，对吧？现在其实很多框架都改成 Go 了啊，就是说它是用 Go 写的，它本身这个语言上就是说有优势，就是说啊，并发什么都有优势。那么就是说这个框架呢本身就不断迭代的，本身就是推陈出新，这个计算机这世界本身就这样的，对吧？啊，对，谷歌 Spanner， 对，这跟资本主义没关系，有的框架它是开源的，对吧？都是社区开发的，对吧？好，我们不讨论这个东西了，看大家有没有什么别的问题啊，一些感兴趣的 reading material 啊。我们回顾一下，就是说这个 schedule Kubernetes 呢，我并没有讲得特别深啊。
我觉得重点的你要掌握的就是这个流程图啊，就是说，那这个 schema 对你一些比较具体的那个同学那个就是说具体的那个数据库设计是很有帮助的啊。我总结一下，就是说这张图，我觉得基本上我找了很我费了很大劲找到这张图啊。这张图其实是应该是，我觉得基本上把整个流程全部都讲通了啊。你这张图可以回去以后重点理解啊，还挺难找到这个图的啊，好吧？啊，然后这个图呢，就是说你重点理解这个图它到底做了什么，好吧？看还没有什么问题，没有问题，今天我们到这结束了啊。啊，有问题的话也欢迎比如说这里发帖讨论啊什么的啊，就是说大家去看一下这个 etcd 啊，跟这道题很像啊。明年我们也会讲这个 file system 这道题啊。好，那么今天就到这儿。